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火鸡林的网络好厝边头拄咧走吧。先来跟大家打招呼，这个呢非常不好意思，因为我就是一个只要紧张就很容易想上厕所的体质，所以呢，对我现在非常紧张，因为诸多原因。包含今天要连续跟很多人吵架，以及还不能说的原因，导致我非常紧张。但我现在来跟大家打招呼，伊都留下安安环境，你来个有五过去安安环境，你来个有安溪对吧？嘿，安溪安安环境，你来个有 Sandra 安安环境，你来个有 Onigiri 我们的阿玉晚安欢迎，还有鸟比狗最安安环境，你来个有马自里安安环境，你来还有喜欢 Holo 的黑猫初见安安。初见安安你好，欢迎你来。还有阿水安安欢迎你来，欢迎。今天要来看玩家是伫无唔对？对，好，变传统环节。每次我只要很紧张，我就会变比较久，真是不好意思。对，好，为什么？对啊，为什么开场话题就变成便了呢？不对耶，这不是今天的主题耶，完全不对。等一下就可以避免便了吗？等一下的会吵架的话题跟便完全没有关系哦，不要有错误的期待哦。大家看那个初代来宾名单应该就知道了吧？里面没有陈月台，所以应该是不会有便话题，是这样子吗？这样会不会那个陈月台风评被害？等一下要检举我？不要啦，开玩笑的，虽然应该也没说错。来看玩家对，Emily 要来玩家，没错 ，Emily 安安欢迎你来，欢迎。对，等一下就会先跟 Emily 吵一架，等不及了。看短片来练台语听力的啊，但是今天可能跟台语好像比较没关系，对，因为为了让大家那个吵架方便，我应该是不会强迫大家用台语跟我吵架。但是聊天室的各位，如果要强迫来宾用台语跟我吵架的话，你们也是可以许愿看看。是的，不过平常的节目应该有一半以上都是台语为主，所以对之后想要来多练习台语听力的话，应该还是有蛮多机会的。没错。我用台语跟他们玩 gay 哦，Nanny 这样子吗？好像也可以耶，虽然我完全没有准备，但没关系，好像也可以。请问挂便很爱什么意思？挂便是什么意思？要挂在哪？什么是挂便？要挂在哪？也没有很想知道，不太想知道，但是好在意哦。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这几股那给两个 CD 不对？大便好，不要把我这边变成跟月台一样，对。我这边的那个招呼语并没有大便，不对耶，是来看打架擂台的，没有要打架哦，主要是我打不赢，所以我们今天只会用嘴上功夫，只会用吵的，对吵不赢就会吵不赢吗？也有可能，说不定我会被说服哎，对，那个观众朋友如果有对哪一方有特别有意见的话，也是可以在聊天室理性的发表大家的看法，好不好？北湖啊，什么意思？我已经和国台话对北湖啊，骂人台语还是听得懂一点。八点档不是白看的，确实看八点档真的可以学到蛮多很有趣的骂人方式呢。嗨，你叫做 A 追吗？A 追暗安欢迎，晚安，欢迎你来，欢迎。你要看到血流成河，好，应该是看得到，只是流的是谁的血我就不知道了，可能我会被来宾痛扁，那也是没有办法。上厕所跟洗澡都在讲电话，一定是暧昧。上厕所讲电话吗？确实是，我不知道啦，可能对每个人的标准可能不太一样。但也许对某些人来说，上厕所还通电话，确实是一件很亲密、关系很近的事，对吧？我想对某些人来说，应该是这样子，没有错。那洗澡的话，应该也是。洗澡还讲电话，虽然我知道也有朋友会这样子，我是知道也有朋友之间会洗澡然后讲电话，没有错啦。对，我不知道，我个人也觉得确实，我个人也确实觉得蛮有点暧昧，对，用说服的可以吗？不可以，我们这里不是那种地方，我们这里是合家观赏节目，不要乱讲话。跟朋友算不算？我不知道也没有说不能对，也不能说不能喜欢朋友，对，也没有说不能喜欢朋友，但不是这样。手机要很防水，对啊，是这样没有错。
贵帮会做的事。你是说大便帮会在大便的时候讲电话吗？我们只会传讯息而已，不要想太多。应该是这样没有错。好，丁选记得改掉，谢谢汽水的提醒，丁选真的要改掉，马上拔掉，差点要让那个每个进来看的人都想说，奇怪，怎么说在上厕所，然后人已经在这里吵架。对 ，K 自己按慢还给你来，欢迎啊！洗澡视讯讲电话一定是暧昧，视讯的话一定是吧？朋友会吗？我是不知道，但是那个真的是蛮 close 的哦，真的是很亲密，距离很近哦。Luna 安安晚安，欢迎你来，我是安安。可是拉肚子交响曲被暧昧对象听到，好可怕。爱你的人会接纳你的一切，包含离开你身体的曾经是你的一部分，是这样子讲吗？你们传讯息时是不是有人在大便？对，通常就是月台在大便的时候就会传讯息问我大便了没，反之亦然。对，原来伙食会喜欢朋友，之前那个恋爱女子会的时候，明明就有讲过卖 gay， 明明就有看过，这不是什么新资讯。在厕所看台就不是暧昧，我不知道，因为主播跟观众是1对多的关系，所以应该不是吧？没有啦，又在乱讲话。其实今天是在厕所吵架啦哈。等一下如果那个阿玉的那边的声音回音很大的话，大家都知道发生什么事好，我们再聊一下，就要让那个我们今天的第一位选手是选手嘛，不要聊太久，等一下让第一位选手马上进来吵架，好不好？好，最后再剪一下留言。梦妮晚安，安忙还给你来。你有朋友很常洗澡跟你讲话？对啊，我知道有些朋友会啊。对朋友来说这应该还好吧？视讯的话太夸张了，想都知道是暧昧，可能比暧昧还要再多一点哦。也许，渐渐有点点我一听就对哦，扑通扑通也注意现在差几天要吐出来，可能有些人可以接受，有些人不行啦。对，好上擂台喽。好，既然都这么说了，那我们马上，希望他准备好了，我马上抓上来。Hello。你好啊，我们现在的第一位选手是 Emily， 你要不要跟大家简单自我介绍啊？不简单也可以啦。什么东西？你要不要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简单的自我介绍嘛。大家好，我是觉得挂睡没有很暧昧，可是因此被非常多朋友说，看你这个女精灵大姐头，你说男。所以你的那个，我知道你 X 有改名改成不是女精灵 VTuber， 是因为这样哦。对。我就讲说，我做了什么事情，然后那个被朋友讲说，干你这样子真的很容易让男生晕然后我就说屁啦，我没有干嘛你要不要说一下？所以你做了什么事情？你到底做了什么？除了挂睡还有是不是？我就只是玩游戏，然后可能被打，我不是就会发出那种的声音吗？然后之前玩 Peak 的时候就有咕咕嘎嘎，我就只是这样子而已。这个我觉得还好，对啊，然后他们就说，然后就我的朋友就说，你这样真的很容易，那个请停止你的女精灵行为，你这样真的很容易让男生晕。然后我就想说靠北哦。我觉得啊，游戏我先保留，但是我觉得挂睡很暧昧耶。为什么？为什么不呢？挂睡觉是一个很怎么说？我觉得挂睡就是一种他跟你一起睡觉的感觉啊，跟你一起睡觉这件事情不是很亲近吗？可是你国中、高中也会在毕业旅行的时候跟你的朋友们一起睡觉啊。可是毕业旅行是一堆人啊，可是挂睡通常是2个人吧。可是就是挂睡这个东西，它只是一个行为，它不是一个情感呐。这样子吗？可是对，可是我觉得那个重点是你的行为会导致人家对你更无法自拔吗？不是啊，可是如果我这个行为会让别人无法自拔的话，那是不是他已经对我有别的意思了？你说的有道理，也有观众说是不是看根本就是那个人自己晕大姐，好像也是可是我觉得是有暧昧才会做这件事情不是啊，就是那个暧昧这一件事情，它的本质不是行为，它的本质是它的意图。
是头就脑里是暧昧，面的事情。这是真正的暧昧，就是会试探，就是这个人他到底对你有没有意思，然后会有一些情感的张力，你可能会就是做一些就是可以让他得知你可能有一点意思的行为，然后就是就可能很贴心啊，就是什么帮那个一起买饮料的时候，那个帮你跟店员接过饮料之后，把吸管插下去，然后再把饮料给你，之类的这种。所以你觉得这件事情比挂睡更有那个 doki？ 不是，我的意思是就是我的意思是你刚刚说就例如什么行为，然后我就说像例如这种很贴心的行为，就有一点暧昧啊。原来我跟火嫂在暧昧，没有开玩笑，对不起。你跟火嫂不只是暧昧咯。对，好像那个会员等级更高的时候，一定会解锁前面的全部，是这样没错。对，而且暧昧它就是两个人都没有说破，你们两个到底对对方有没有意思，可是你们又在互相试探的这一种互动啊。但不包含挂睡。对，就是那个挂睡这一件事情不等于暧昧，可是暧昧的事情里面可能有挂睡。OK， 所以你是说，就是如果是纯友谊的关系，比如说我跟 Emily 出去，然后 Emily 帮我插吸管这件事情，可能不构成暧昧，因为我们互相领，没有这种感觉。对。所以你觉得跟没有好吧？因为我知道可能也有人会跟朋友挂睡，这样的话，确实这种情况下挂睡就不是在暧昧，没有错。对呀，那个你们闺蜜会挂睡，你们兄弟会挂睡，然后可能你们兄弟会吗？我不知道啦，我不是男生，我也不是一般男生，我没有兄弟。对啊，就是朋友之间也会挂睡啊，你会跟你的好朋友挂睡啊，那。你跟你的朋友有暧昧吗？没有吗？说不定没有啦。但有人说干嘛有？没有，开玩笑，我就喜欢乱讲话。有人说挂睡能不能反过来造成暧昧？对啊，我觉得会耶，我觉得会啊。你说挂睡反过来造成暧昧？就是对一些男生来说，就是女生愿意跟他通话挂睡，可能对他来说就是他会觉得很 close。可能我不知道可能因为好吧，我不知道，我没什么男性朋友，所以我不太确定。但是男生跟男生会挂睡吗？聊天室的男生们可以回答我吗？男生跟男生会挂睡吗？如果不会的话，感觉就很像我觉得好像蛮多时候，像女生跟女生可能就是好朋友，可能会牵手或勾手，但男生跟男生不会，所以对那个男生跟男生是那个打屁股跟打鸡是没错，是没错，对。但我觉得可能因为就是他虽然是刻板印象但是就是因为大家有这个惯例，所以可能对很多数的男生来说，勾手就变成一个很暧昧的行为，因为男生跟男生普通朋友之间不会做，所以我在想挂睡是不是也是这样？有人说不会，有人说男生之间不会挂睡嘛，兄弟挂睡感觉不单纯这样子吗？对啊，那个伊里说就是挂睡有没有可能就是反向就是变成暧昧？产生暧昧这一件事情，就是对挂睡有可能会就是产生暧昧，可是它本身不是暧昧，也不是会导向暧昧的一个行为。可是你不是说它可能会产生暧昧吗？对，它有可能会产生暧昧，是因为你的心理条件啊，你的心理状态，你看待这个人的眼光，就是那个，因为睡前是就是人家最放松，然后最就是没有就是最没防御的时候，然后你也会听到对方就是很自然，然后也那个没有防御的时候，所以你就会误解说，这时候的我们很亲密，然后就把这一件事情误判成我们的关系很特别。但其实没有这一回事。好，先不说我同不同意用女精灵这个标签，但我好像可以理解为什么你会被这样说。靠北啊，为什么啊？对啊，好，不代表我想一下
虽然我个人觉得呢，如果就是擅自对对方有过多的情感是那个晕的人的问题啦，但是我可以理解很多人会觉得，就是你愿意跟他挂睡，这个行动会导致他觉得你们很亲密。对，虽然是他的问题没错哦，好吧，我想一下，是亲密没有错啊，可是我们也可以是亲密的好朋友啊。我快被说服了，但是我要那个面子要维持一下。天哪，那个 change my mind 第一棒就要被说服了吗？真的假的？没错，我就是来翻桌的。确实，这是这个我们的节目的目的，没有错。让我挣扎一下，我想一下，垂死挣扎。啊，哦，有人说对他们来说是一件极其暧昧的行为，要考虑到男女之间的风气。对，我觉得就是因为大家通常在在人际互动的时候会有一些惯例，然后那个惯例就是可能跟个人的价值观也不一定有怎么说，不一定是个人的价值观可以完全决定这些事情，就是可能是大多数人都怎么做，就会让同样的行为被用就是符合大家的风气的方式解读。对，所以如果大多数的人都会觉得暧昧是一件暧昧的讲错，如果大多数人都会觉得挂睡是一个暧昧的讯号的时候，那可能你跟人家挂睡的时候，就可以预判它会被解读成暧昧的行为。那我再这样问好了，一夜情算不算暧昧？我想一下哦，我觉得照理来说，根据我认知里面的定义，就是好像不应该产生太多恋爱的感情。可是常常会有，就是有人发生一夜情，有一方是认真，可是有一方不是认真的。有一方根本没有感觉，可是有一方就觉得啊，他都愿意就是跟我做这件事了，那他是不是我有机会啊？不是一样？好，我想一下哦，我的认知里面就是一夜情，就是大家讲好，然后因为它的毕竟名称就叫做一夜情 one night stand， 所以就是只能有那一夜，就是本来定义上就是讲好不会有后面的事情的。感觉很像，不一定啊，人家搞不好一世成主顾，但是他就是没有放感情在你身上啊。哦，有人说很雷，没有遵守规则，跟我想的差不多。好，我想一下，好困难。但我觉得在一夜情之中产生过多的情感是打破规则的行为。为什么在挂睡中产生过多的情感，不是那个打破规则的行为？救命！有人說掛睡有先講好嗎？一夜掛什麼？一夜掛是什麼？一夜掛是什麼？不對吧？是那樣子嗎？不對吧？為什麼？有人說他的認知是睡前會留給重要的人，所以通常是曖昧以上才會做的事。有人說對方會問說你跟我掛睡是什麼意思嗎？對啊，所以你是有被問說就是有人覺得掛睡就是你想要跟他更進一步，所以有人來問你是不是？對。你很困擾嗎？我的想法是，就是如果我没事，然後也不會打擾到我的話，那就是朋友跟我說，今天可以就是打電話就是聊到睡着嗎？這樣我是沒有差的。好。Yep。我还是觉得挂睡，好吧，我觉得好吧，就是其实我觉得就是对每个人来说，比如说对每个人来说，那个挂睡这件事情，就是到底是什么界限，或是多私密的事情，对每个人来说标准会不一样，所以的确就是完全可以理解，就是对你来说，你就真的觉得还好，但我觉得对大部分的在进入情场的人类们，对大部分的人类来说，可能
可能就会觉得很暧昧，所以如果你继续这么做的话，就是你可能可以预期会一直被问这种问题。可是等一下，我不是问人家可不可以挂税的那个，我是被人家问可不可以挂税的那个哦，然后就是你会觉得好啊，又没差，然后就会同意这样子。对啊。好吧，好吧，好困难，好困难。我们知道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大家知道你没有那个意思，那你根本是被追求的那个，确实会有这种感觉啦。我知道，我听起来就会觉得很像是人家想要追求你，然后就是因为对那个追求你的人来说，他觉得挂税是一个可能要有暧昧的程度才可以做的事情，所以他就会问你说，那要不要挂税？然后如果你说好，他就会觉得他跟你有暧昧。可是这是一个错误的期待啊，因为如果你把挂税解读成暧昧的话，你可能就会误以为对方对你有意思嘛，然后你就会投入更多的情感嘛，然后最后发现对方只是就像我一样，就是没事，所以就是可以，你想要有一个人陪你可以啊 ，OK 啊，然后就自己又擅自受伤，那我发现都有人在泡你，我可以理解。啊，彼此认知不同嘛，确实是认知不同。我觉得有时候在社交上有一点多数暴力，就是多数人觉得是怎样的话，对吧？你做的跟别人不一样，就会被检讨，对嘛？好啦，就我个人的想法，这完全是个人想法，对，就是我觉得 Emily 没有错啦，但是我还是可以预期 Emily 如果依然顾我的话，就会继续遇到一样的困扰。但如果你不介意的话，那应该也没关系，反正又不犯法。对啊。好，那就是所有那个会喜欢上 Emily 的人，请自己消化。是这样子吗？你可以接受吗？我要笑死。好奇姐头觉得什么事情是暧昧？我也很好奇耶。我想一下。对，我唐突就是有人说躺在同一张床上，然后会抱在就是只有抱在一起的度是暧昧。所以插吸管其实也不是嘛。就是贴心的行为，我会贴心的行为，老实说，就是它的作用是增加好感。确实这完全看个人没有错，就是这是每个人一定都不一样的。有人说还要抱在一起所以躺同一张床没有抱在一起不算。我觉得没差。果然每个人不一样呢。还有吗？就是刚刚有说到躺在同一张床，并且要抱在一起，以及就是贴心的行为。然后什么是暧昧吗？我是不是应该直接开一个投票，让大家可以？不行，你这样开投票，我觉得是被票下去的啊！我觉得是被票出去的啊，这是多数暴力耶。那个聊天室的投票结果仅供参考。对啊，我们那个有没有吵赢是另一回事。我觉得跟异性说去洗澡也很暧昧。你是说在电话里面，然后跟他说，我要去洗澡，等我一下，这样子吗？这样很暧昧吗？还是说传讯息？这个感觉我觉得有差那如果洗澡就没有再回来呢？那应该是没有任何可能性吧？他连朋友都不太想当。可是如果我就是说，我去洗个澡，等我一下，就跟我去拉个屎，等我一下，或者我去倒个垃圾，等我一下，就是我等一下这一段时间没有空回你，或是我就是不在电脑前，不在手机旁边，就只是跟你说一下啊。这点我跟那个姐头是同一阵线的，我真的觉得这个还好。这个真的没有什么，就对，这真的没有什么啊。好，那你会跟在暧昧的人说我要去拉屎吗？我不会跟任何人说我要去拉屎。真的吗？就算问我所以有问你的话，你就会诚实回答。
对，我之前就是去厕所，然后去了一段时间回来，然后朋友说那个你刚刚去拉屎哦，我就沉默了3秒，我就说对啊，他说你还诚实回答我了，我就说啊不是啊，你都问了，不然呢？也没什么好说谎的，是不是？我也没什么好说谎啊，拉屎就拉屎，怎么了吗？人都会拉屎，不要有错误的期待。不会啊。哦天哪！好，有人在提供一些其他的。那你觉得用同一根吸管有暧昧吗？没有。没有。真的哦？真的哦？对啊，就是我也想喝一口你的饮料啊。哦，好啦，其实我觉得这个我不知道，我个人觉得用同一根吸管比起挂睡来说，用同一根吸管还好。对，但还是宣导一下，每个人的标准不一样，大家不要把那个多数的价值强加在 Emily 身上。Emily 是自由，她想干嘛就干嘛。但这不妨碍就是我发动那个调查来多数暴力。反正你在自己的台已经被多数暴力了，应该没关系。啊，好坏哦。这个又是普遍男女文化风气的差别，这超暧昧吧？这间接接吻。我跟你说，对现在的小朋友来说，那个喝同一杯饮料，这个吸同一根吸管，根本是超级小 case 的好吗？我觉得 Emily 是在拐弯抹角的骂不同意的人老了，是这样吗？没有啦，我乱讲的。不是啊，他们都是直接光明正大的骂我了，为什么我不可以骂回去？奇怪。可以。虽然我觉得我也被骂到了，好，我就老，没关系。天哪，不要拿小朋友来比较，是这样子吗？所以对小朋友来说，听起来我们要拿老一辈来比较吗？就是牵手就会怀孕啊，这样子，我们是要拿这个标准来比较，是不是？你是说那个游览车坐在隔壁座位就很暧昧这样子？对啊，要这样哦？哦，好吧，宣导一下，为了避免干眼，请尽量避免共用餐具。所以它是口水就会传染的。所以那个是卫生问题嘛，那个不是暧昧问题，那是卫生问题。对啦，确实不一样，完全同意，就是不一样的切入点，对。哦，对啊，可是这不是不是少女漫画里面不是也会？不要讲少女漫画好了，听起来很性别刻板印象。恋爱漫画里面不是也会有那种很校园青春，然后那个用同一根吸管就很爱，还是那已经是上一个时代的价值观了？现在的恋爱漫画是怎么运作的？好想知道啊！不是啊，可是我前几天去了一个有男有女的那个饭局啊，我们每一个人都挖自己的那个，用自己的餐具挖自己的餐点，然后分到每一个人的桌上，我们就交换吃对方的东西。那这样子我是跟7个人暧昧吗？好吧，可是我觉得分食餐点跟那个吸管有点不一样，因为吸管会直接很连接到就是用嘴唇吸过，所以就会觉得有那种间接接吻的感觉。可是吃饭就不会觉得那么间接。可是我们没有用公筷啊，我们就是真的拿自己已经吃了的汤匙，然后就分给对方啊。可是如果像那个有些人会舔筷子或是吸吮筷子，那个在大部分的那个吃饭场合可能是会被唾弃的。我觉得那个差别就是，好吧，我也不太知道我想讲什么我不服输。你就认输了吧，你就认输了吧。分食餐点是用对方的汤匙筷子吗？应该不是吧？就是如果是那样子的话，不就是板豆吗？板德吗？板德不是会用公筷吗？对啊，板豆啊，那个就板豆啊，就是用自己的餐具，然后挖自己的餐点，然后就是放到对方的上，也没什么啊。吸管是一种餐具吗？吸管应该是一种餐具，应该是吧？我感觉用同一个餐具好像有造成那个差别，因为用同一根吸管是用同一个餐具，如果是用不同根吸管，好像就没有那种感觉了。不是啊，可是这样讲啊，你一杯饮料那个插8根吸管啊，你不是就是你也不是唾液也在那边混在里面那一杯吗？是没错啦，
是没错。好，我觉得是时候做个了断了。到底有没有被说服呢？好，我要跟从我内心的答案，我是非常公正的。我觉得，好吧，我觉得我的答案就是，可能对很多人来说这件事情还是很暧昧，但 Emily 是自由的，想怎样就怎样。但我还是觉得，对，是这样没错。可是我觉得，如果你就是依然故我，然后又遇到有人就是擅自对你就是觉得很暧昧的话，就是当然你还是可以开台跟大家讲，但是你还是会被骂吧，这没办法。对，我觉得没办法。票数是答案，真的是多数暴力。票数才不可以是答案嘞，这是多数暴力啊！这是民意调查，仅供参考。那我的结论是，挂税很暧昧吗？对大部分人来说应该是。对，但 Emily 可以有自己的答案啦，就是你开心就好。对，干，所以我没有说服。对。但就是对，完全尊重 Emily， 就是有自由意志，想干嘛就干嘛。对，一定是对方的错。我觉得也可以啦，就是在任何的关系中，如果对方对你抱有太沉重的情感的话，那就是对方的错。对。大姐头对于这个世界的普遍法则来说，就是精灵大情圣。我没有啊，有到大情圣吗？我没有做什么，我没有主动干什么。Emily 是这样认为的。我没有出击，好吗 ？Emily 是这样认为的。我没有出击，就不代表就代表我没有撒网。撒网是要自己撒出去的啊。可是你鱼自己跳到我的网子里面来，那是我的错吗？好了，这个我同意，这个好，我觉得那就是，如果你有讲开，然后还对方听不懂的话，那是对方的问题。你会讲开吗？我是等对方来问说，就是我们家有在暧昧。然后我可能就会跟他说没有啊，我只是觉得我们是很好的朋友。那然后呢，他就会心碎小狗。他就对，他就有一点点心碎小狗，但是他很快就好。很快就好的意思是他找到了更适合他的人，还是？不是，他就说那是他误会了这样子。那不错啊。那既然就是他误会的话，那他就调整想法就好，这样。好，我觉得没问题。好啦，没事啦，反正就是会讲开嘛，然后讲开之后，人家也会接受嘛。对啊，那很健康，我觉得听起来很健康啊。对啊，很健康啊，所以我觉得就是要珍惜这一个朋友。所以就真的是就变成朋友这样子。就是朋友啊，对啊。不错就是因为很多可能就是如果对方追求之后没有在一起，就会当不成朋友。对，所以会觉得如果还能当朋友的话，那真的是蛮健康的，这样很好。对啊。如果把吸管的部分拿掉，而是吃同一根甜筒的，那我跟你讲，我也会跟男生喝同一个保特瓶啊。好，我们大概已经知道了，就是你都觉得还好，对不对？对啊。好，这朋友不错，对啊，不错吧？好吧，有人觉得超级暧昧，你啦。我觉得保特瓶好像还好，但我觉得甜筒就可能有。不一样，就是口水交融。为什么听起来很不舒服？听起来好恶听起来就是马上那个要传染感冒了，怎么这样？天哪！有人说大姐就是天生大情圣，可是我觉得情圣我没有，看我天生大情圣，我在这边单身。我不同意，什么意思？我觉得情圣是就是收放自如，然后他知道他在干嘛，他想干嘛就干嘛。但我觉得 Emily 应该是没有想要达成这个效果，但不知道为什么就达成了这个效果，然后很困扰。这应该不算情圣。好吧。口水交融这件事情在所有的主流文化上就是暧昧的，确实吧？好像确实就是比如说同一根吸管，或是吃同一个。要直接用嘴巴吃。那你如果买那个日本女巫神社女巫的那个口诀酒，这样子很暧昧吗？
对一些那个联想力很强的人来说，这件事情很暧昧。但是我觉得，就是心态正常的话，应该是不会啦。可是他没有交融啊，是单方面的接受那个巫女的口水啊。可是你放你喝到你的嘴巴里面了之后，就是交融啊。我以为交融是两边都要得到对方的。交融是两边都要得到对方的。我中文不好，我不知道。那一样啊，对方先喝了一口，对方先喝了这个保特瓶里面的饮料，我再喝了这个保特瓶饮料，然后他再继续喝这个保特瓶饮料，那不也是交融吗？所以很多人觉得很暧昧啊。可是这件事根本没什么啊。好吧，你是特别的，也是自由的。有人好奇哦，我们时间有限，我们最后一个问题，有人好奇解头有被拒绝的经验吗？当然有啊，怎么？那你觉得那时候你觉得你跟人家有暧昧吗？就是自己觉得暧昧哦，就是你真的要现在回过头去看的话，就是自己觉得暧昧。好，我应该可以 get 到你的主张，就是自己觉得是自己的问题，然后讲开之后不是那就不是，然后自己调整就好了，是吗？哦，对。好啦，我觉得没问题，就是 Emily 的价值观就是由她自己决定，然后虽然可能有些人会误会，但对，就是误会就误会吧，讲开之后就也不要骚扰还是干嘛，应该就没问题了。嗯，好，然后那个忘记做最重要的事情，我要把你的频道贴上来。你要宣传一下最近有什么活动吗？最近有什么活动？我明天下午1点半在高雄的奇幻动漫有那个有线上的，就是有线下吧，线下的交流互动，希望就是有人会去看我。对，好，那再次感谢 Emily 来跟我吵架，虽然我们好像没有互相说服，对不对？好，但对，就呼吁大家，好，我要呼吁大家不要多数暴力嘛，就是没有啦，什么叫这次赛点真的是好糟糕？你现在怎么那么多种族？我的观众现在都说，就是我如果不是精灵的话，我就是赛莲，就是我就是靠歌声就是魅惑男人。那就当做是说你唱歌很好听的意思好了。对，好，那这样比较可以接受，是不是？比较好听一点。好的好啦，那就最重要的是祝福你，目前还有在持续努力的找另一半，对吗？没错。好，祝福你找另一半的过程顺利，虽然就是可能还是会遇到一些意料外的状况，但是希望可以找到价值观相近的人，由衷的祝福你。好，谢谢。谢谢，那个谢谢有交到的时候应该大肆宣传，我应该会知道，对不对？应该会哦，应该会。耶，太好了，好啊，那我们就把握时间，我准备让另一个人来骂我，不是让另一个人跟我吵架。哦，对，好的，那我就先走了。谢谢 Emily， 爸爸。对，祝福解头，对，请大家祝福解头。是的，希望还就虽然我们的价值观可能不一样，但是还是希望他可以得到属于他的幸福。或是很怕被烧整局都很顺从，也还好啦。就是虽然今天那个主题是要吵架，但是老实说，我就是觉得本来就是每个人的价值观可能都不一样，然后如果他就也没有伤害别人的话，那就也没有不可以啊。就是本来可能世界上就真的没有一套固定的标准，对，就是解头自己可以决定自己的界限，对，就那个他是自由的，是真的是自由的，我真的认为他是自由的，对。那只要他没有去伤害别人，或是他没有被伤害就好，那就开心就好。这其实也是小事，对啊，就我们今天主要就是来交流一下不同的价值观，也没有真的要吵到怎么样，对。好，那我们来找今天的下一位朋友吧。Hello， 好，同时我来看一下，Hello， 你好。Hello， 对，晚上好。晚安啊。那这位是我们的阿玉，可以请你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吗？
简单介绍一下，是不是？大家好，我是阿玉，够简单了。平常都在做什么呢？平常吗？平常就是开台的时候，大部分都是在玩游戏啊。大部分都是游戏台啊。那偶尔会就是开个杂谈，唱唱歌，然后就是骗个时数这样子。骗个时数吗？好，这个也是有用心在做，应该不算骗啦。还好因为其实开杂谈跟开歌会的时候，就是比较随性一点啦，就是想说什么就说什么，想唱什么就唱什么，就是对，感觉就是在混时间。没事，主播是自由的，阿玉也是自由的，想杂谈就杂谈。好，那这个题目真的是烫手山芋啊！对，我们要马上开始吵架了吗？可以，没有问题。好，我觉得想赚钱的 VTuber 不能聊政治。不是不能聊，你要看是你的受众是什么样的。对。所以你是觉得，比方说嘛，如果你今天你的受众是可以接受，就是政治话题，那你聊不聊，其实你的受众其实不会介意这件事情，对吧？是这样没错，是这样没错。但我觉得好像大多数的受众怎么说呢？因为我感觉真的有很多观众，就是看到你会聊政治之后，可能就一部分的人是政治冷感，然后有一些政治冷感的人对于政治相关的话题都是会感到害怕，然后就会敬而远之，就觉得政治好脏，然后就不敢来看你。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会在你的频道谈论政治的话，应该会导致你可以会留下来看你的观众可能会很少，然后观众很少，你就会比较难赚钱。当然，这当然是比较主要的原因啦，因为现在大部分的观众就是会觉得说，政治话题，因为其实坦白来说在台湾的这个环境，你如果去谈政治的话，很多人都会觉得说你就是要是炒作什么对立啊，或者是可能有一些想要去说服别人去支持你所支持的事情，对。就有些像是有一些东西，其实你不去关心，或者是你不去理解的时候，它可能在一些你没有注意到的方面，就会对你造成影响。像之前我在 X 上面有发表过，就是推特的文章，或者说就是 VTuber 为什么要去讲政治这件事情？因为你坦白来说，就算你今天台湾的地位比较尴尬一点，就是位于左右都有恶邻居的这个情况下，左右都有好，对，左右都有恶邻居嘛，对不对？因为你刚好就处于一个比较尴尬的位置，那你如果今天你亲左亲右，你都会有被别人诟病的地方，对吧？我现在讲比较中立一点，当然我的立场其实是比较偏台湾自己本土在地势力这样子，对，那你如果今天是比较亲左边的就是你说左边的邻居的情况下，对左边的邻居，好，对亲左边的邻居的情况下呢，那我们就要来看看说，那如果今天真的左边的邻居在台湾有权力的情况下，那对 VTuber 会有什么影响？最直白的影响就是 VTuber 必须被公开中资的资讯，因为他们那边的法规就是这个样子，这不是说你今天想不公开就不公开，是他们的法规规定你必须公开这件事情。那我想大部分在做 VTuber， 他就是想要将现实跟网络的生活分开来，那你如果是想要做到这样子的情况下，那你在对面的法规又说你必须要把它公开，那就有可能会造成说，我今天可能做个直播，可能有一些观众看得不开心，就开始会线下调查
或者是有可能会现实就会遭受到一些比较糟糕的事情，对，就是可能被漏收啊，或者被跟踪啊，对吧、有一些女主播，她可能会有嘎叽粉，这也是比较危险的情况，对不对？确实，哦，对吧？那你如果不去讨论事情，你不去让大家知道说，可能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发生，那不让观众理解说为什么我们要去反对这件事情，为什么要去站这个支持自己本土立场的这件事情哦，为什么不接受对面的法规？这个是最主要饭团觉得 VTuber 应该要去反对这件事情的一个原因。因为毕竟一部分是关系到自己人身安全，另一部分是说你比较不用去担心说你现实里面会不会因为一些网络的言论，或者是你今天不小心在网络上得罪了什么人，然后线下就突然遭到线下 PK 之类的事情，对吧？所以如果我就是摘要一下的话，就是你的主张是 VTuber 不能避谈政治，因为如果一直都不谈政治的话，可能会导致以后当不了 VTuber， 是这样吗？也不是的啊，你可以谈，也可以不谈，这当然是个人的选择。原来，但是你终究没办法避开说他在因为那个法规，如果有法规规定的话，你几乎不能够避开这件事情，对吧？你如果今天不管是台湾，你不要讲对岸，不要讲隔壁邻居，我们直接讲在台湾本土。如果在台湾本土，不管是蓝营、绿营、白营，他们如果宣布了一个法规说，现在网络上不能存在有虚拟主播，你如果是虚拟主播，你就必须在政府登记你的实名登记，然后那个实名登记是可以公开被调阅的。那其实，但你如果你没有去关心政治的话，那你突然他法规发布的时候，有观众突然跟你说，主播，你是不是叫什么什么什么？那你是不是莫名其妙就被暴露了？公司莫名其妙就被公开了，对不对？懂了。这就是我们现在对岸他们在实行。他们就是，那如果哪一天不要说是他们那边攻打过来统治什么的，你只要是台湾本土有任何一个政党他提出了这个东西，然后还莫名其妙的立法通过了，那你没有去做这个，你没有去理解的话，你突然哪一天你就在网络上，你就突然直接被炸响了，对吧？我怎么好像要被说服了？好了，我可以坦诚的，我们这个初代前，我们有先偷讲一件事，我应该可以讲出来。我们打假球啦，其实我的想法是一样的。对，哇，我被说服了。观众说到就是有点离题吧，但是不是能不能谈政治这件事情，而是想赚钱的 V 这件事情。想赚钱，你一样可以谈政治啊，对啊，你想赚钱，跟你谈不谈政治其实没有冲突啊。对，因为毕竟我们如果是要做工商，那工商的厂商他有没有什么政治立场，这不是我们能决定的。但是我们接工商的时候，我们还是可以自己去筛选说，就是自己想要工商的厂商到底是哪些。比如说有一些是台湾本土的游戏创作，那他想要就是宣传游戏，然后要请虚拟主播来帮忙做工商的表演或者是游戏介绍，这当然是没有任何问题啊。那也有一些是其他国家的，像日本的或者是中国的甚至是美国的游戏厂商，他想要请虚拟主播做游戏宣传，这些东西其实主要虚拟主播在做工商的事情上面，你想不谈政治要赚钱也是可以的，就是你就闭口不谈，你不去站队，这些东西都是 OK 的。可是你在表明了自己的立场的时候，你虽然会少掉一些来自于政治因素的工商，你会少掉，但是你支持的势力的工商当然也不会就是因此消失。对，所以赚钱跟谈不谈政治其实不会特别的冲突。他只是帮你筛选掉一些
会不会昧着你良心做事的事情而已。对，老实说，也有人有提到一个概念，其实我也蛮赞同的，就是会影响到业配没有错，就是可能很多业配的厂商就是不太想要找会谈政治的人业配，但是反过来说，对，可能也会变成没有个性的创作者，或是没有立场的创作者。然后我也认为，创作者如果是会表达立场，尤其这些立场可能跟某些价值观，就表达立场就等于是表达你的价值观。那虽然会让你少掉一些受众，但是照理来说，认同你价值观的人也应该要对你粘着度更高。对，对啊，没有错。对啊，就像有一些，我想一下。也不要也不需要举太具体的例子，但是就是有些人在要消费的时候，也会选择跟自己立场相近或是价值观相近的厂商，然后优先去支持他们。我觉得是一样的道理。对对对，所以就是换来说，其实你不会跟赚钱有冲突啦。对吧？你其实越明确的表明你自己的立场，与你相近立场的，就像JoJo上面说的嘛，替身使者是会相互吸引的。哦，天哪！你就是相同观念的人都会比较倾向于跟自己有相同观念的人去做接触跟互动，对吧？工商也是这样子的行为啊。的确的确，我觉得因为现在演算法也蛮发达的，所以其实呢，就是价值观相近的人，照理来说应该会被推到一起，就是你应该会接触到，就是跟你立场相近的人，所以。我觉得适时的表达立场也我自己觉得对创作来说其实是好事。那个聊天室有例子嘛，说什么非中天不看，或者是因为某歌手因为挺纳粹被英国禁止入境参加表演，这都是极端例子。你真的说，因为他们自己本身，他如果想要去某一个国家表演，那么你就必须尊重当地的风俗民情嘛，这是理所当然的。像很多台湾的艺人。到中国那边发展也会说自己是什么中国人之类的，这是很明显的，就是我为了赚钱，我必须低头，对吧？我觉得你如果今天不愿意低头，你就是想站稳自己的立场，那你当然会有一票你自己的支持者，那你低头了，你一样会有你低头的人，你所吸引的支持者，这不是说你两边都会有你的支持者，那两边的钱就是看你想赚哪一边嘛。我觉得你举的例子超好的，就大家应该可以看到有蛮多台湾艺人，可能或是曾经是台湾艺人，没有啦，就是台湾出生的艺人，对，然后有蛮多就是为了想要赚中国的钱，所以就会大声说他是中国人。那这件事情本质上就是在聊政治啊，那他也是为了赚钱，所以他其实是为了想赚更多的钱而刻意的去聊政治，去讲了政治这件事情，对，而不是因为他没讲政治，所以他可以去赚更多的钱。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也印证了，就是谈论政治或是表达立场这件事情，可能会让你赚更多钱，所以他们才会这么做嘛。对啊，对啊，有人说确实讲政治就要有承担舆论的决心，对，我觉得完全就是这样子。像那个刚举例，完全就是这样。对，举例的台湾艺人，大喊他是中国人，就会受到舆论啊，这是本来就可以预期的。对啊，你出卖了台湾粉丝的心意。对对，你会赚不到台湾人的钱，但是你符合了其他国家的风俗民情的想法，那你可以赚到他们的钱，这是相对的，有失必有得啊，对吧？对，那就是个人选择，无论你的选择是基于想要赚更多钱，还是基于你个人的价值观，那反正你选择了，然后你也承担了，那就可以。对啊，所以不会说。VTuber 就不该谈政治，我们可以谈。那你必须谈的时候，你避不开，你还是得谈。对，就像我前面举的例子，如果你今天真的是立法院发布一个讯息，就是发布一个新的法律，那全台湾的 VTuber 你必须要公开你的中之人，然后要就是在政府注册造册，然后那个东西还是对外公开，大家都可以查询的。那你谈不谈？你还是得谈啊。终究会面临到的。对，这不是说我不想谈就可以不谈的东西，就是你只要遇得到这种东西，你就迫不得已，你还是得去谈这件事。感觉、就是、那你只要一谈了，你
能不能赚到钱就不是问题了。你要先想办法，你能不能避开这个相关法令对你带来的负面影响是否会对你的现实生活造成影响？会不会影响你的正常生活？会不会说让你的直播生涯没办法继续下去？这都是需要去考虑的事情啊。就是会不会受到毁灭性的结果，可能比就是赚钱之前就要确保的事情。对，你赚钱之前，你要先想想你能不能活着。你如果能不能活着，你赚再多钱都没有用。原来，有人说可以尽量保持战略模糊。我觉得保持战略模糊当然是一种方式，但有时候某种程度上算是拖时间嘛。就是像比如说，同时活跃在台湾以及中国两边的演艺圈的演艺人员，当然可以尽量保持模糊一阵子，但是他可能总有一天还是会面临到必须表态的情况。对，所以我觉得保持被迫啊，对，会被迫啦，很多时候都嘛是被迫的。对，就我觉得有时候也是像是怎么说，就当然你可以不要主动去碰政治，但你可能会被动的被迫需要对这件事情发表意见。总有一天会被迫会需要了解，或者是会需要谈到这件事情，时间只是早晚的问题。是的。对，有人说，如果他们跟进西方左派说审查主观认为未成年的通通不准开台的话，那对，就是其实我觉得谈不谈政治这件事情，好像蛮多人会比较容易被台湾跟左边的邻居对就局限了。但其实我们平常像 YouTube 的政策这些东西，其实也都是跟欧美的他们的政治上的主流价值也是会蛮有关联的。所以像 YouTube 的一些政策，会 ban 某些言论，这个其实也是欧美政治造成的结果，所以某种程度上终究会谈到。就他们对未成年保护法其实很注重，只要有任何一点点苗头，他们就会有很大的反应，对吧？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就是会笑说 YT 是统真军啊，有一点点什么风吹草动就要乱编人、乱编台啊，对吧？什么黄牌啊、红牌啊、警告啊，就层出不穷嘛，对吧？这也都是因为 YouTube 本身他们母公司就是一个在美国的企业，对，他们必须从美国的法令开始遵守，对吧？是的，对呀。有人说，那也是一条路哦，战略模糊也是一条路嘛，对。但是两边讨好，最后也有可能会两边得罪，我还蛮有同感的，对。最后两边得罪的可能性会比较高，因为你一定会被迫表态。你如果被迫的情况下还不表态，你就是里外不是人嘛。两边都会觉得你是另一边的人。对，就里外不是人。那你比如说你踩了战略模糊，你踩了某一边，就是站对了某一边，另一边的人又会觉得你背叛他们，对，然后你就会获得什么叛徒的名声之类的，对，你反而也会有那个名誉下滑的情况。我还蛮有同感的，就是有时候可能其中一边会擅自先以为你是就是跟他价值相近的人，然后后来又觉得你不是，然后又擅自觉得你背叛他，还蛮困扰的。对啊，真的会，就没有办法。对啊。然后我现在先避免我忘记，我先把阿玉的频道贴上来。好，感谢，请大家去支持。其实那个就这次的2代开始前，我都有先偷偷的调查一下，然后我就发现阿玉是就是有发过一些推文，有表达一些这方面的想法，我就觉得好，我们来聊这题，我们来打架球。可以的，是没有任何问题。太好了，我觉得你的论述还蛮就是讲的也不会太快，然后很清楚。对，真的，你有被这样说过吗？有啊。我觉得这是优势，就是比较擅长把自己想要表达的事情说清楚，这样子。我好像就没有那么清晰，我有时候讲话比较急，就会讲的没那么清楚，比较像讲给同温层听。对，但我觉得，这点蛮厉害的。没有啊，因为其实有时候就是因为饭团有些朋友讲话就是会喜欢，也不能说会喜欢，就是有些朋友他们讲话的时候会没头没尾，我们要自己去猜他到底这样要讲什么意思。那
久而久之你就知道说，哦，他可能要说什么，那我还要帮其他听不懂他说的话的人来做翻译，所以就会会有比较容易清晰描述事情的这个习惯啊。所以你是因为有就帮人家把他的话讲得更清楚，所以练习到这个技能就对了。对，而且饭团这边还蛮常有这种人的，就是讲话通常为什么你就是只讲中间啊，头跟尾的，你事情前后不讲清楚的吗？啊，对，蛮常有这种人，就好吧。那为了让大家的沟通方便一点，饭团就自动当一个翻译官的角色。我好像确实也蛮常遇到讲话没头没尾的人，然后我都会直接听不懂。底下一个饭团的翻译官。对，好，太好了，我现在认识饭团了，有机会可以多粉丝3不5时申请中译中吗？是粉丝吗？是朋友吧？可以，中译中很棒啊！我觉得中译中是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就是有些人他其实很习惯说一些言不由衷的话，但是你听的人可以理解说，哦，他其实想要说的并不是这个意思，这还蛮有趣的。你觉得有趣，所以你喜欢就是拆解人家背后想表达什么这样子？就其实每个人讲话的每个人的讲话习惯不一样啊。有些人习惯说的话会比较委婉一点，那有些人就是一根筋比较直，他听不懂别人的弦外之意。那这种情况下，你会看到两个人鸡同鸭讲，还蛮有趣的啊。哦，你喜欢看别人鸡同鸭讲？其实也不能说喜欢啦，就是很有趣，就看起来很好笑。但是等他们开始吵起来的时候，你就要去负责帮我翻译说，哦，不是，他是那个意思啦，哦，他其实是想表达什么什么什么。对，然后两个人就说，哦，你不早讲，然后两个人就在那边握手言和，然后就觉得这个现象是挺有趣的一件事情。你的朋友很需要靠你来维持他们的友情。是，反正很常就是遇到说，他们两个人如果没有翻译的话，两个人就会开始吵架，然后吵着，你就说你到底在吵什么？然后听得来龙去脉就说，不是啊，你们两个想的东西不是一样的，干嘛吵架？有人说看别人打起来，对啊，你不会想要看他们打起来吗？看别人打起来就是比看别人吵起来有趣。没有啊，因为只是没有，大家都是好朋友啊，好朋友其实打打闹闹很正常，但是就是吵嘴这件事情是很正常的，但到动手我就觉得没有必要。我乱讲话，真的会差点打起来哦，真的假的？是不会到打起来，因为就是大家都是好朋友的情况下，最多就是动嘴巴。那真的要动手打人的时候，饭团其实要拦也拦不住啊！你们要打就打吧。也没有要去当那个谈伤害的人。对，我不是坦克啊！你们那个输出请放在对方身上，不要波及到我旁边这个小兵啊！好，免得被夹在中间打，那也是蛮困扰。对，等一下饭团就被打成那个紫米饭团了。我以为是青变紫米饭团，原来是麻吉啊！直接被打烂了这样子。好惨哦！好，那太好了，又交到一位朋友。很棒。对，好，不好意思，我打假球，对，没办法，因为我们好像发现就是想法蛮一致的，所以其实也吵不起来，那只好打一下假球。没事，就是可以把这个东西就是讲给大家听啊，就是说你到底讲政治这件事情到底算不算一个禁忌，或者是到底是不是一个一讲就被演上的事情？不是啊，你要看你的时空背景啊。对，你如果今天的时空背景让你不得不说这件事情，那也没有什么好演不演上，也没有什么就是能不能赚到钱这件事情，对吧？而且很多币就算不了政治也很难赚到钱。不要讲这么 real， 不要讲这么true的话，好不好？别说了，我要哭了。到现在时数还是不够啊，还是没办法过手艺化啊。我讲什么都无所谓，反正本来就赚不到钱，那无所谓。我觉得反过来说，你如果只是纯粹想要赚很多钱的话，你可能就不该选 VTuber。对，你这么想要赚很多钱，不应该做这个，你应该直接去当电子工程师，去台积电，或者是你去买台积电的股票，这样可能比做 VTuber 还赚钱。
确实确实。所以如果你只想赚钱的话，你本来就不会当 V。那既然你就当 V 了，就不要太在意吧，就不要在意钱不钱的问题了。确实，对。这个圈子其实99%的人都赚不到钱，反而还花了很多钱。这是真的，好像数据上就真的是这样。对。找一个坚持认为不能讲政治的 V 很难吗？我觉得这件事情有点难吗？悖论，因为其实你不管讲不讲政治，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政治立场啊，对，所以你只要跟他们有讲到相关的事情，他不会说不能聊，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立场在的情况下，除非你找了一个就根本不是这个国家的人，那聊不了，好像也没什么意义这样子啊，确实。对，找一个坚持认为不能讲政治的 viewer 很难吧？我个人觉得还蛮困难的，因为我觉得这有点悖论，就是会坚持不能讲政治这件事情，我觉得还蛮政治的，所以他本身就很 care 政治这件事，所以才坚持不讲。对，所以如果他会做这个主张的话，那本质上他已经在谈政治了，所以基本上我认为找不到。对。只是比较会遇到那个打模糊仗的啦，对啊，像企业是可能为了赚钱，然后以及业配方面比较容易接得到的话，就会尽量的能模糊的地方一定都模糊，没有错。那就是战略模糊啦。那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立场啊，你总不可能说我为了不谈政治，为了不做什么事情，那我干脆连投票都不去，也就是浪费自己的权益而已啊。那你也没办法对他说什么。对啊，有人说假装政治不会影响到你，这本质上也是一种立场，没有错。然后我觉得，如果是要做战略模糊的话，其实你就不应该强硬的说不能谈政治，因为这件事情很不模糊。你要战略模糊的话，你也最好不要这样讲，你就全部都听一听，然后不要做评论，可能会比较有达到你要的效果吧。战略模糊的话，大概就是说一些观众喜欢听的东西吧，这样是最模糊的。就说我们不要谈那个，我们还是来唱歌吧。我们今天的主题不是那个，我们来聊聊我们最近有发生什么事情吧之类的，去转移焦点，而不是去讨论说这件事情到底该讲不该讲。对，所以会强硬的说不行，这件事情就没有达到模糊的效果。果然转移话题是最强的。那像观众说的完全不辱华的人必定知道辱华的点的概念，对。是这样没错。你如果完全不辱华，那就代表你已经辱华了，因为你完全知道他们的地雷在哪里。的确，没错。好今天非常感谢饭团，是可以直接叫你饭团对吗？可以啊，可以叫饭团，也可以叫阿宇都行。好啊，感觉叫饭团比较亲切，太好了。那感谢今天饭团来陪我打假球，然后跟我一起讲我想讲的话，太好了。不会，那也感谢阿火今天的邀请，谢谢，希望之后还有机会一起玩。欢迎，有任何联动都可以来找饭团，只要时间上 OK， 基本上都不会拒绝。好，没问题。那大家如果有喜欢、愿意表达立场的主播的话，请务必支持饭团。感谢大家支持，感谢。好，那我准备去找我们今天的下一位要吵架的人喽。好，火车加油！好，拜拜，加油！希望我可以吵赢。好，拜拜。好，拜拜。哇，我被饭团说服了。好看一下好，对，那是的，那我们准备来吵下一题。天啊，今天行程排得好紧凑，发现跟每个人吵半小时，是不是还吵不够啊？好，那我好像因为今天那个来看台的人有点多，我可能没办法真的跟每个人打到招呼。如果有遗漏的话，可以跟我说。对，那靠时菜晚安，然后还有 UCAT9527晚安，还有 You Made Me Data 戴拉晚安，然后还有我过喜，我有跟你打过招呼吗？嗨，你好。对，说服了，不说服吗？对，饭团在聊天室。对，饭团晚安，还有呼噜同学晚安，大家好，吵架没事。还有咪猫猫晚安。对，今天真的有要吵架吗？我觉得刚刚跟 Emily 吵得蛮凶的啊。我觉得刚刚跟 Emily 吵得还蛮凶的。对，等一下啊。稍等我一下。
来跟下一位朋友说一下，不会又有新 CP？新 CP 你要问饭团同不同意啊？饭团还在聊天室吗？饭团，你同意吗？我是无所谓啦，我是无所谓，我是不介意那个被乱凑 CP 啊。如果饭团不行，那就不要；如果饭团可以，那就可以，好不好？我是觉得那个二创这种东西多多益善，对，所以随便你们啊。饭团问号，不要这样。对，饭团，我跟你说，我的粉丝都很那个，就是对他们很喜欢把我跟任何男 V 凑 CP， 对。这就也没有为什么，你不要去想为什么，就没有为什么，就他们就爽，对他们看得很开心，这就是唯一的理由。对，好，但你可以拒绝哦，你可以拒绝，你可以修理他们，好不好？你现在甚至有扳手，你可以 ban 他们。好啦，我们来打给今天的下一位朋友吧。Hello， 你好啊，听得到我的声音吗？早安。早安 ，Hello， 可以请你简单跟观众们介绍一下你自己吗？好，我是帕帕拉夏，可以叫我莎莎就可以了。那大部分的话，我都是在Twitch那边开台，是一名 VTuber。那大部分都是玩 Dead by Daylight 为主，那其他的竞技游戏多少也会碰一碰，但就是没有这么擅长。属于那种喜欢玩恐怖游戏，但是很害怕恐怖游戏的人，所以如果想要看我被吓到迷迷冒冒，或者是对 DBD 有兴趣的玩家，也可以来关注我，因为 DBD 现在真的圈子太小了，观众太少，玩家也好少哦。为了避免我忘记，我先把你的频道贴上来好了。你是在Twitch活动比较多，对不对？对的，我都是在Twitch开台。好，然后就是我这边的观众呢，很不幸的，很多都很喜欢看主播受苦受难，尤其是玩恐怖游戏被吓得迷迷冒冒，所以请大家去看，应该要符合大家的需求。我很会爆破耳膜，请大家谨慎挑选。哦，我想应该想清楚了，有蛮多人也喜欢被爆破耳膜的，所以应该没问题吧？没问题哦，可以来的哦，但是这边都不保证有那个保险给付哦。那个耳膜爆破了，自己善后。好，请大家投保这个 VTuber 耳膜爆破险。没有啦，我没有卖这种东西。好，那我们其实是第一次通话，刚刚跟饭团也是第一次通话，但那我们要马上吵架吗？可以哦，你想要深聊一下也没有问题。好，不然我们先吵完再聊好了，是这样吗？没问题，我已经进入吵架模式了，来吧。哦，好，我觉得异性恋男女之间有纯友谊，你同意吗？我觉得没有，我觉得可能长久以来，它可能会慢慢的淡化掉。你可能会有点像做工作一样，你可能会对某件事情非常的有兴趣，或者是非常的有热忱，但是时间会慢慢淡化你对这个东西的兴趣。那男女之间的感情也可能会就是这样慢慢的被消磨掉，然后所以你才会进入到一个就是你跟这个人不交往也没关系的这种类似这种感觉。所以你的意思是你觉得一开始一定是不纯的，但是可能随着时间越来越淡化了那个就是恋爱的感情。对，它会慢慢的被淡化掉，我是这样感觉啦。至少我自己接触的人里面，虽然一定会有人说就是长相决定一切，要是长得丑就都是纯友谊，你同意吗？要是长得好看肯定就没有。你同意吗？你说我向来不是一个长相确实可能会在我的考量范围内，但是它的比重不会太大。就是如果我的伴侣不是长得像就是钟楼怪人的话，那应该是先不会去考虑这件事情。我可能比较 focus 在这个人的谈吐，或者是这个人跟我是不是有一样的兴趣，然后他这个人的个性怎么样。对，还是会考虑到，只是就会排得比较后面。
当然长得帅但是个性没那么合的人，跟长得不好看但也不是不好看，就是长得普通，但是个性比较跟我比较契合的人，我还是会选择个性比较契合的那一边。但有人说，会不会也有无关长相，但是让人一点感觉都没有的异性？我也觉得会有吧，会有吧。你在你的生命中，但是如果是这样的人的话，你通常不会选择跟他做朋友吧？不是说让你没有兴趣的人。你们假设说你们没有任何的共同话题，然后他的价值观跟你也相差甚远，那你们就不会去做朋友啊。我为什么要跟一个跟我不会有话题，跟我没有玩共同游戏，我们没有任何共同的兴趣，然后我也不喜欢他的价值观的人做朋友？所以意思是说，只要今天出现一位异性，然后他跟你有共同话题，然后跟你价值观也就是接近或一致的话，你就会愿意跟他做朋友，并且你就会觉得他可能是一个适合恋爱的对象吗？或是会产生一点感觉？我会应该说在你在跟一个人讲话的前几分钟，或者是前几句话好了，就是你们只要有一个短短的对话，你就会知道说你这个人会不你的心里面你会把这个人放在可以做对象跟不可以做对象。那当然你要知道你对这个人有兴趣，你才会去接近他，所以你会对他产生好奇心。我不是那种日久生情的那种人，我不会一开始对这个人没兴趣，然后越观察，然后越喜欢。我比较不是偏向那样的人。所以你可能是一开始就会先有好奇心，然后觉得有喜欢，然后才会认识他，然后才会有进一步。对，你总是会对这个人有兴趣，你才会想要认识他。如果你对这个人完全没有兴趣，或者是你一开始就觉得这个人讲话怎么那么白痴，你可能就也不会选择跟他做朋友。好，有道理耶。所以你现在所有的异性，我很挑战的，但是如果你觉得太凶，那就对，就是所以你现在所有的异性朋友都是你可能曾经在某个时间点觉得可能是你有兴趣的对象吗？对，我会对他们产生好奇心，我所有的异性都是，所以我会想要更认识他们。如果是建立在我有伴侣的状况下的话，我也虽然这样讲起来可能会有点坏，希望我的朋友不会觉得我对他们全部都有意图心，好吗？希望我的朋友不要受伤。但是即便在我有伴侣的状况下，我也会觉得说，这个人我真的蛮有兴趣的，所以我会想要跟他当朋友。那假设说万一我以后没有伴侣了，我跟我的伴侣可能真的在磨合上面出了一点问题，我们必须要分开。那我想我的这个朋友，我也可能会，如果他真的对我也有意思，然后我也对他有意思，我想我们也可以试试看。但这不代表说，就是我在跟我伴侣交往的时候，我是不认真对待他这段感情的，或者是我不断的找备胎之类的。但我就是必须说，就是我觉得跟我个性比较相近，或者是价值观比较相近，或者是对我来说有帮助的人，他才会成为我的朋友。哇哦，好，没错。所以因为你总还是，因为你总还是会在你有伴侣的时候遇到一个你可能感兴趣的人，但你也不可能说就是完全不跟对方接近，这样不觉得有一点可惜吗？虽然有可能会有一种就是是不是可能会出轨的感觉，可是要不要出轨，或者是要不要让自己的心思飘到那边，我觉得那个是自己的决定。好，所以我 get 到的，就如果我理解错的话，可以跟我说，就是所以你的主张是，就是会让你想要接近、想要成为朋友的人，至少在你对他产生兴趣的可能至少那一个 moment， 可能是不纯的。对，我觉得是有被吸引到的。只要是你觉得可以作为伴侣的对象，我觉得都是不纯的。好。因为如果是纯粹的朋友的话，好像就不会去想说能不能成为伴侣，或者是你会觉得说你不可能跟这个人成为伴侣。但是只要能够做我朋友的人，通常我对他们还是有一定的兴趣。
但是也有那种，就是我一开始对他有兴趣，但是随着时间，我发现我越认识这个人，我觉得他跟我当初期待的样子不一样，或者是想象的样子不一样，那这个时候我也可能就不会再想跟他当朋友了。哦，这样子哦。对，就是可能会，我可能会慢慢的放掉。就是淡化你们的友情这样子。对的，对的。但是说会淡化，我突然不太确定这样算不算朋友，就是我可能就不会再主动找他。但是如果说他会来我的台，或者是说他会要来跟我一起玩的话，我也不会介意，但我不会觉得他会算是我的朋友。我懂，对对有时候那个很多时候这是个残酷的事实，就是你有没有把对方当朋友，跟对方有没有把你当朋友是两回事。对对对，是这样没错。有点类似的感觉。好像剪一下留言了，我觉得留言也蛮有意思的。我觉得 Sandra 说的太精确了，会直接就是让我们直接结案。就是 Sandra 觉得这个前提是对你来说，朋友跟伴侣的条件很相近的情况。对，我想也是啦。就是如果有些人可能跟我可以叫你帕帕吗？可以叫我夏夏就好。叫你夏夏好。就是我原本要说什么呢？就是可能对夏夏来说，就是朋友跟伴侣的条件会是一样的，但是像可能对我来说，能成为伴侣的人跟能成为朋友的人条件就会不一样。对，但是 Sandra 说的应该是肯定错不了，就是对，他也这么说了，对。就是夏夏也说了，就是对你来说，那个会让你想当朋友的人，也是会让你觉得可能可以当伴侣的人，对，所以就至少对你这个人来说，在你的生命经验里，就是应该不会有真的纯友谊这样子嘛。对我来说可能会比较难，但是要成为伴侣的条件，它固然比较苛刻，但是我觉得会是一个先决条件，就是你会对这个人感兴趣。你要是对这个人不感兴趣的话，你也不会想跟他当朋友。那再来，你就不会跟他当伴侣。原来，没错，我的想法是这样子啦。我想我们应该都不会想要把自己的想法强加在别人身上，所以应该是不会有问题。这样其实也不会吵架。完蛋了，我们今天都好和善哦。这样不会吵架哦。我们要吵架。你可以尝试说服我，你可以尝试攻击我，我都可以的。好，我们要这样哦。不过不用担心。比起这个，就是我比起那个就是比起硬要说服人的这个欲望，其实我其实没有什么好胜心啦。但是我刚刚听到一个我觉得蛮有意思的点，就是也有观众有回应到，就是猫猫卡爱也同意，就是不可能不对伴侣以外的人动心，但主要是看伴侣关系中是否可以克制跟维持承诺。这个我还蛮有同感的，就是像刚刚那个夏夏举例也有说到嘛，就是可能比如说现在已经有伴侣的情况下，你可能还是会遇到一些让你觉得感兴趣的人。那我个人认为，就是你的大脑会对那个人感兴趣，这个是自然的，就是你会产生情绪反应，这个是自然的。这个你可能也没办法，就是检讨说我不应该产生这种情绪反应。就像你今天那个看到吉娃娃会害怕，或者你看到蟑螂会害怕，那个也是自然的情绪反应。我觉得情绪反应没什么好被检讨的，对。但是重点就是你对这个人感兴趣之后，你会不会出轨呢？这是你的个人选择。如果你的前额叶很发达，然后让你不去出轨的话，那你还是个好人。对，这是我个人的想法。没错，要不要出轨跟要不要去跟对方有过多的接触，都是自己的选择。虽然这样讲可能会有一点道德上会有点不对，但是我觉得把自己有兴趣的人留在身边，作为一个随时都可以的选择也没有不好，有点像是找工作。我现在正在做这份工作，然后可是我看到条件更好的，或者是我更感兴趣的，那我要不要跳槽，那也是我的选择。那这也不会代表说我会对我这份工作不忠心，或者是我就不会认真再继续做我这份工作了。可以理解。没错，这都是大家的一个选择。虽然这样讲起来可能会让我的伴侣有一点害怕，有点不安全，对，他可能会感到有点害怕。但是通常大家
但是通常大家在有伴侣的状况下，应该也不太会去跟异性有过多的接触。就是如果你的伴侣真的比较敏感的话，嗯，或者是他可能有一点，他可能会很在意你们之间的关系，或者是也不是这样讲，就是如果他会很在意你会不会跑掉的话，他如果对自己对你们之间的安全没有那么自信的话，我也会选择尽量的不去跟异性做接触。理解理解。确实。有人没错，说有跟没错。有人说有跟对方挂睡吗？没有的话，觉得算纯友谊。这个其实是上一个问题，对，但是好，但是挂睡，但我是不挂睡的人哎，你说包含不管是跟伴侣还是对，是因为即便是暧会伤害昧对象，手机吗？觉得有点伤害手机。另外一部分就是作为一个会打呼的人，有点尴尬。所以会选择不要这么做。对啊，而且如果你们两个都要关麦克风的话，那干嘛 why？挂睡？对，坏，为什么要挂睡？为什么要消耗网路资源很珍贵的？确实，而且我要在睡前的时候滑手机。如果我刚刚挂睡，代表我不能滑手机。真的很难过。对，好，我现在那没个要唐突呼吁，就是各位，你们要挂睡的话，都给我开麦克风。你们不开麦克风还挂睡的话，就是在占用网路。你让我们这些要开台的主播莫名其妙的转圈圈，不要做这种事。可以选择挂台就好，为什么不挂台呢？对啊，挂台对我们有帮助啊，我们会得到时数啊。不要挂睡又没有时数，可以干嘛？没错，而且挂台你还可以顺便，就是你可以听人家说话，可能可以当一个 podcast。就是如果他是聊天台或者是唱歌台的话，我觉得都胜过就是听别人打呼来的有趣。因为我确实，即便我自己会打呼，我也确实不太喜欢就是在睡觉就是听着别人打呼。我觉得这是一种有点算是噪音，反正我觉得我自己打呼算是噪音了，所以我不太喜欢听别人打呼。但如果是一起睡的话，那是另当别论，因为我们睡觉还是会有肢体接触，或者是我们还是可以抱抱之类的，那是别的部分。理解。对，一起睡跟挂睡是不一样的，挂睡只会伤害我手机的电池，拜托。那可能有部分的朋友跟我们不一样，就是觉得那个虽然碰不到对方，但是听得到对方打呼很浪漫，那样的话可以，但是要开麦克风，不然很没有意义，好不好？我想这就，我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就是哇，如果我的对象要求我说一定每个晚上都要挂睡，我可能会疯掉哎。就是我们一定不可能在同一个时间睡觉，更何况我自己本人是大夜班。就更不可能跟人家挂睡，那完全没有办法。我睡觉的时间，他搞不好已经要起床去上班了。就如果还是正常作息的话，没错。其实我稍早也有看到，其他人的那个聊天室的留言，也有人提到说，就是假设说都要用伴侣的标准去找朋友的话，那朋友会很少。我向来不是朋友能多则多的人，我还是更喜欢跟有相同价值观的人一起做朋友。因为如果你不喜欢对方的个性的话，那其实要做朋友是一件非常累的事情。这点我就蛮有同感的。对，我也觉得朋友有时候真的是贵在精，不是在多。没错，有时候朋友多，确实，可能玩游戏或者是出门会比较方便。但是如果是玩游戏的话，我通常会把它归类成玩伴，它跟朋友实际上是分开的。可能因为我在这件事情上面做的分类比较多，所以对我来说，可以成为好朋友的人真的少之又少。而且我大部分的好朋友也都是，同性。这里讲到一点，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交友可能不分性别。对啊，就是如果是说朋友的话，所以你就是对于可能会成为女性朋友的标准，跟可能会成为男性朋友的标准是一样的吗？成为男性朋友的标准，我通常
会感兴趣的对象，如果我没有伴侣的话，我可能就不会从朋友的角度去接近他。我自己是这样，就是如果我对对方感兴趣的话，那为什么我们不能成为更好的关系？好像可以理解，就是对你来说，他都既然会成为你的好朋友了，那他应该也是就是可能价值观上或是共同话题上是可以成为对象的。是的，就是应该说，如果我会想要接近这个人的话，那就代表说我对这个人其实也蛮有兴趣的吧。那如果我是说如果你的女生朋友就是一觉醒来变成男生了，那照理来说你是可以跟这个人谈恋爱的吗？如果我的女生朋友因为你说一觉标准醒来变是一样的，成男性，除了性别之我外的标准应该是一样的，对吧？对，这样说起来的话是没错。所以是可以的。而且如果她作为女性，那她肯定会更懂我。比如说，比如说在性生活上，她可能会更知道说我们想要的东西是什么。有一些人他可能重在情绪价值，或者是重在前戏。那有些男生他可能就比较，他的流程可能会比较精简一点，或者是说他可能从来都没有想过这么多。但是他作为一个女性，她经历过这些事情，那她也理解说，就是为什么我会想要这个东西。那她可以更了解我。然后她以前虽然不能以偏概全，也不能刻板印象，但是女生有时候就是比较感性一点，大部分的女生确实是这样子，但我也不排除说有些男生他可能可以给你情绪价值，或者是他可能会比较感性，但是大部分的女生她会比较感性一点。那我说明说我想要情绪价值的时候，其实绝大部分我自己的女性朋友都可以给我。那在他可以给我想要的东西的状况下，那为什么我没有办法跟他成为伴侣？虽然我是一个绝对的异性恋，但是如果今天我很要好的女生朋友她变成男性的话，那也许也是可以考虑往那个伴侣的方向发展。没错，我觉得很有没错道理，很有道理。对有些人来说，爱情是比友情更升级的，对，可能对有些人来说是这样吧。然后可能对有些人来说，就是好，我不能帮你代言，但是我 get 到的听起来是这个感觉，是这样吗？没错，没错。对我来说，对你来说是这样。伴侣可能会更偏向更好的朋友，或者是我们可以有亲密接触的朋友。有一点像是这个样子。因为你如果要跟所有的朋友都有亲密接触的话，那在道德上面，在其他人的观感上面看起来会有点不太对。那好，我的理解是这样，我不知道对不对，所以我的理解好像是对你来说，要成为爱情关系的话，应该会能够满足所有友情关系的条件，是这样吗？理论上是的，而且或者是你可能会要更好。它就像那个 YouTube 的汇集一样，它必须包含朋友阶段所有的内容，然后它才能成为伴侣，然后它会有一些伴侣才有的内容。因为你也很难想到，就是这个人你可以跟他做伴侣，但是不能做朋友的例子吧？因为有什么特点是当朋友的时候，怎么讲？当朋友的时候不行，但是当伴侣的时候可以。对你来说想不到是这样吗？至少我自己会想不到，还是你有遇过这样的例子？我觉得我跟你讲的可能会有点不太一样，但是我个人觉得就是我个人觉得一个人很难完完全全的理解另一个人，所以即便是伴侣，就是他势必有一些面向是你的伴侣不了解的，这是个人经验啦，可能有些人可以，但是像我的伴侣应该也没有完全认识100%的我，那这个其他他不了解的部分，就可能会需要有友情的部分，才有其他人可以了解那一部分的我。对，所以对我来说，就是会有一些是友情关系可以满足，但是单只靠跟伴侣的关系会满足不到的部分。对，但这个的感觉有点像是，他符合了这个条件，他可以当你的朋友，但是有一些追加条件他还没有符合，所以他没有办法当你的伴侣。但我的意思是，有什么东西是假设说你不能接受
假设说你不能接受一个易怒的人做你的朋友，但是你也不会去接受一个易怒的人成为你的伴侣。对有些人来说可能不是哦，但对我来说是这样，没错。对不起，偷嘴其他人。有一些人就是对伴侣关系的包容度会莫名的高很多，然后可能会在这种关系里面受到伤害，是有这种例子啦，是有这种例子。对，但确实，大家都是从朋友开始做起吧？应该吧？大家都是，有些人好像大家应该都会有先初步的认识。我是说，你们一定要有先认识，然后跟短暂的暧昧关系。就是你不认识这个人，你怎么会要跟他成为伴侣？你们在前面的暧昧关系，你们也算是朋友。虽然我知道有些人是会跳过的，就是对。而且有些人好像会反而觉得发展了朋友类型的关系之后，这个人就没办法跟他成为伴侣。我知道对有些人来说是这样，所以英文有个词叫 friend zone， 就是他已经成为朋友了，他被归类在朋友了，他没有办法成为伴侣关系了。对有些人来说是这样运作的，当然一定不是所有人。你的意思是说我认识你之后会先把你放在一个认识的人的区域，然后往前才会是一个分支，一个叫做朋友，一个叫做伴侣吗？很像那个，是这个感觉吗？对，进化要选方向，分化要选方向。那可能跟我有点不太一样，因为我可能是认识的人，然后朋友，然后再接下来就是不是朋友或者是伴侣。比较有点像是这个样子，所以要成为我的伴侣，至少会要跟我认识一小段时间，因为我真的比较在乎价值观或者是个性的方面。我觉得我们需要聊得更多，我觉得我们需要可能 maybe 至少讨论过一件事情，就是这件事情可大可小，然后我们必须要能够很好的去交换我们彼此的观点，甚至我觉得我们必须要面临一个问题之后，我们才可以成为伴侣。因为我很在意说能不能沟通这件事情。那假设说对方是一个不能沟通的人，那我们也必须要是经历的一个事件，或者是我们之间发生的一个问题，我们才会去做这件事情，就是沟通跟讨论。好，没错，所以我会需要跟我的伴侣再认识久一点，但是确实是我要对他感兴趣，我才会去做这么多前置动作。好，那我听起来我觉得就是对每个人来说，就是脑袋里的运作方式不一样的。那我个人就是到目前为止的结论就是，至少对你来说，异性恋男女之间是没有纯友谊的，就是对你这个人来说，但就包含观众朋友提供的一些不同的想法来说，我觉得好像对很多人来说，就是伴侣关系不一定是要，伴侣关系不一定是跟朋友关系是有共同条件的，所以对这些人来说，可能男女之间会有纯友谊，就是会存在那种从一开始就是把对方当成朋友，然后也不可能成为恋人的。对，我想对一些人来说应该是有的，但至少听起来这件事情不会发生在你身上。对，应该会比较难一点。原来如此。好，那我被说服吗？好像那应该算没有吧。我觉得有些人是有纯友谊的。果然还是，我自己是不太喜欢跟会让我自己感到心累的人做朋友，但是有的人或许可以。觉得只是对纯友谊的定义不一样。我觉得只要不是完全不能跟对方当伴侣，就不能算是纯友谊。原来，像也有人说没错，是先成为朋友很长一段时间，然后突然觉得可以了，那可能在突然有这个感觉之前是纯的，但是突然不纯了，这样子吗？不晓得。不过我觉得你把自己的就是思考方式跟价值观都表达得蛮清楚的，其实也蛮厉害的。蛮厉害的吗？前面都是直接吵起来吗？这么火爆吗？也没有啊。我觉得第一棒最火爆，对。那好像第一棒是 Emily 吗？对，是 Emily。对，可能因为比较有通话过几次，所以我也比较没有在客气，就直接吵起来了。怎么办？大家是不是都想要看很凶的，然后都没看到很凶的？我们是不是让大家没有？我们都是我的错，我是不是让大家失望了？
好吧可，能我们都太理性了。好吧，我们都是很和平，可以友善沟通的人。好，那 Emily 的观点是挂睡不算暧昧吗？哦没有啊，对，是他觉得不算，然后我觉得算，你同意吗？哦，哦，挂睡算暧昧吗？挂睡算暧昧吗？算吧，不然你跟这人挂睡干嘛？你有事没事为什么会想要听？为什么会想要听别人的打呼声？你等下会打电话去找他吵架是不是？加赛、还是先冷静，加赛。完了，等下就突然就开一台，然后大家就跑去看那边比较火爆的，完蛋了，好好笑这。边直接再把 Emily 扣回来。来，我们这边后面有一个加赛的友谊赛，有人要来挑战，邀这是友请你跟别谊赛吗？人吵架。天哪天哪，我没有想过会变成这种节目哎，但好像蛮好看的。好，下次办一个，就是大家来吵架，然后我不需要下场吵的，好像不错哎。好，那这个时候就是要聚集一堆人，还要找奇数人，聚集一堆人，然后在那边吵架。哦，一定会有一边比较多人，哇，很爽哎，很狠哎，好狠哦。还有一起喝同一瓶水 ，Emily 觉得一起喝同一瓶水也不算暧昧。一起喝同一瓶水不算暧昧，我自己觉得还好。共识这件事情，可能因为我没有口水病，所以我不介意吃就是所有人吃过的东西，喝同一瓶水也是。好我自己觉得还好。等一下不用打过去吵架了，缓和了，缓和了。哎呦，吵一吵，突然发现这人好像是自己人哦，那不用吵了，好像还行啊。好。那听起来是不拒绝对方的挂睡邀请不算暧昧，他没有主动邀请问要不要挂睡。哦，大概懂这个意思。但是好像可以理解，但是可能因为我不是一个喜欢挂睡的人，所以我通常不会去做这件事情。就是他对我来说会是一个要花心力跟时间。然后是一件我不想做的事情。那如果对方没有这个价值的话，我通常不会去做这件事情。就可能对你来说，不是就是不拒绝这么简单，是变成你要主动的选择去接受，然后这件事情会累。对，有点像 I 人决定要不要出门社交的这种感觉一样。这真的是就会差蛮多的，对有些人来说就真的还好，就跟呼吸一样自然。对，有人可能会觉得说，就是出门跟朋友吃个饭，那好像也还好吧。可是对有些人来说，出门吃饭，我还要打理自己的仪容，我还要把自己弄得干干净净的，我还要通勤，我还要去到那边，我还要跟人家聊天，我还要陪笑。那万一人家今天心情不好，我还要当他的垃圾桶。那光是想要跟人家聊天，然后给人家情绪价值，就觉得心累的人来说，这件事情如果万一对方不是什么好朋友，或者是不是你的伴侣的话，你可能真的也10之8九会拒绝这件事情。那对我来说，这两件事情是差不多的。好，我可以理解，这个我倒是蛮好理解的，因为我也是 I 人，对。原来如此。也比讲了一个你比较好怎么讲？你比较好感同身受的例子。确实，对。有时候真的是举例的时候多举一些，然后就会举到那个对方有共鸣的，对，这是可以算沟通技巧嘛？应该，也许，大概。我觉得只是每个人就是能够感同身受的东西不太一样，因为如果相对E人来讲的话，他们可能也会觉得说，那应该也还好吧。只是有时候就是这种东西讲多了，就很容易被人家说是偷换概念。可以理解。对，这只是在讲东西的时候，可能就还要再斟酌一下例子，不然真的太常被讲偷换概念了，会觉得心很累。有时候人家觉得这个类比没有一样的时候，他就会这样说。没错，对，这时候就会有一句话不是这样说啊，你不能这样讲啊，好生动哦。你不是，你不能这样说，这两个东西是不一样的。但是要他讲的话，有时候也会讲不出来。我就想说，哇，那没关系，那我下一个话题。好，放弃也是一种选择。对，
放弃也是一种选择，没有确实必要，没有必要改变所有人的想法，每个人都可以对所有的事情抱持着自己的想法。这倒是，对，的确，当然可以还是讨论。对于像我，还是对于像我们这样的人来说，太难吵架了。我们太与世无争了，是不是？就是会尊重别人想法，所以吵不起来。就是这样哦，那你想好就好了。对，我觉得我今天最后都会变成这样，都会变成说，好，你可以这样想，对。是啊，那好啊，那明天晚上要吃什么呢？这个太难了，这个我们没办法，这个会吵3个小时没有结果，这个话题太危险了，这是世界上最危险的话题。不可能吧？明天晚餐要吃什么？不可能，太劲爆了。不可能吧？这个真的太难了啊！万一现在讲好了，我明天晚餐要吃烧烤，万一我想要改成吃披萨怎么办？太可怕了！再吵一架。好，那我们虽然好像还可以聊很久，尤其是如果要聊吃什么的话，真的可以聊不完。但我们还是来找下一位要吵架的人好了。好的，也感谢你今天邀请我呀。不会，这是我的荣幸。那大家有喜欢夏的话，就是我有把 Twitch 频道贴上来，大家可以去Twitch 是叫追随吗？对，可以追随我。好，请大家去追随一下，谢谢大家。感谢你，希望有机会还可以跟你一起聊天，或者一起玩游戏呀。好啊，没问题，肯定有机会的。那好的。好，那就先跟你说拜拜啦，我去找下一位朋友啦。拜拜。怎么办？今天好和平哦，都没有在吵架哎，不知道下一位吵不吵得起来。那我先打给下一位朋友啦。Hello， 莫西，好紧张啊！我要自我介绍吗？好啊，请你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吧。大家好，我是小米是人气系 VTuber， 然后我旁边可能会很吵，因为我老公在旁边打我。原来。对，好，平常都在打传说对决那些，如果有玩的话可以找我玩。你是开台打传说？对啊。原来，所以你是会开观众场吗？会啊，我都基本上都开观众场啊。所以大家如果有想要加入米斯的观众场的话，就可以去找他。耶，好，那稍等我一下哦。那我们今天的话题我先跟你说一下，就是前面3棒好像都没有吵得很激烈。那你是需要我吵得很激烈吗？如果你愿意的话，不然我觉得观众们会很失望呢。我吵得很激烈吗？我不知道我觉得我也不太我尽量用那个来，我不确定。是这样子所以就是没有办法太勉强。对，我可能也有几率我会很生气，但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好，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对决吧。什么叫可以套上疯狗性格？是要我开始吗？我平常没有很疯狗吧，不要这样乱讲。对，我也是很有气质的哦。对啊，我们都很有气质，不要这样。没有错。好，那我们劲爆的话题来了，请问你觉得 VTuber 可以跟经纪人交往吗？我觉得可以啊。我觉得不可以。为什么？可是，如果是交往的话，就是当然有可能最后走在一起，但是也有可能分开耶。我觉得这不是很正常的吗？对啊，这很正常。可是，我是反对。不是，你是因为他们会分开而觉得不行吗？其实不止我觉得不管是分开或是没有分开，都会对那个都会对 VTuber 跟经纪人的这个关系造成一些伤害。就是首先照理来说，一个好的经纪人应该要可以理性的帮助这个艺人，就是做一些决定。但我觉得在爱情关系中，很可能会造成公私不分，通常都没有办法公私分明。就是比如说，有一些真实的建议你是没有办法给的，就比如说，我觉得你开歌会就是不行，这种话很可能对伴侣说不出口。但前提是一个
它是一个怎么讲？因为在艺人里面，我说的是现实的艺人里面，也不少跟经纪人交往的嘛。那其实我觉得应该多相信经纪人的专业吧。干，不运动我要把你这挡跟我没。我想一下，收到吕布的声音了。对，等一下，可是我觉得，多相信经纪人的专业嘛。可是我觉得，所以你觉得是可以公私分明的？我觉得可以啊，而且我觉得说，如果说他因为这样子，那有没有他只是因为交往，然后就这样子，那有没有可能是他本人就有这个问题？所以你是说他本来就是一个公私不分的人，还是他本来就是一个不专业的经纪人？也有可能啊，因为你一定要工作现在就算夫妻开店也是要公私分明啊。对耶，有人有问到嘛，这样是不是也不适合跟伴侣成为工作伙伴？夫妻开店对啊。我想一下，我快被说服了，不行，我要那个挣扎一下，顾一下面子。假如说我们要讲求个人自由，对不对？那他这样跟经纪人交往，那就是他的自由。但如果说他后面发生什么事情，那就是他要选择他一开始就要想的啊，一开始就要想到的啊。是这样没错，所以就是其实大家都是自由的，所以当然可以，但是后果自负。我自负嘛，对不对？你要想说，直接跟这个的经纪人交往啊，结果我视而不清，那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啊，那也是没有包花斗的代志啊。好吧，有人说从外人角度没有该或不该，是这样没错。如果从粉丝的角度来看的话，我就会觉得说，妈的嘞，这个 VTuber 怎么可以跟他经纪人交往？一定是那个经纪人在在那个拖我推的后腿。如果我是粉丝的话，我现在是一个假粉，说你怎么可以跟这个男的交往？操，经纪人了不起哦！我要寄那个，我要寄棉花糖，说你可不可以跟你家那只分开？这样真的会这样吗？你真的会对你推这样哦？没有啦，我开玩笑。我是说有一些，我不会。确实有一些是这样，对啊。今天讨论的问题好像都是个人选择的问题啊，是这样没错。但是有什么不是个人选择的问题可以吵吗？有什么不是个人选择的问题？那感觉会有什么不是个人选择的问题？这样说好像没错哦，大部分都是个人选择的问题。猫猫卡还说，就是成为工作伙伴的话，要如何做出专业决策上以及照顾伴侣的感受上做出一个平衡。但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的困难，所以我个人不建议大家这么做。我有想过要跟他吵，可不可以喂食流浪狗，但我觉得我会不会被？因为我的立场是不可以。我的立场也是不可以，就是你不要让他流浪，你把他带回去，你爱他就把他带回去。带回去就不要去喂了，真的。因为我们要改成吵这个。我们要改成吵这个，我们的立场是一致的，拜托。我们可以一起输出啊，我们可以一起对观众说教啊。我跟你讲，有一次下班的时候看到别人家只是放养而已放养的猫咪，然后我就下班走在路上看到有一个机车的坐垫是花的，就是已经开到没有办法坐了的那种，然后它的上面坐着一只别人放养的猫。Oh my god！Oh my god！你看嘛，就连放养的猫都这样了，何况是流浪。对。这种事情都不会发生在放养人的身上，都不会再发生在那个喂浪浪的人身上或放养人的身上。没错，他就是把那个，对，我家附近也有放养的猫，然后那个放养的猫就是最近做了非常可恶的事情，就是把我们家纱窗抓破了，这会导致我被蚊子咬。但是那个养猫就不是我在养的，你要养猫你就把它带回家，你不要把那个困扰跟那个成本都丢给别人。而且我不懂就是别人把那个别人在喂养的浪猫就带走了，然后那个喂养的人还要生气，就不懂你凭什么生气？你又没挂他的名牌，又没有带他去打疫苗，也没有打他的那个东西，你到底生什么气啊？那种人我真是搞不懂。对啊，然后在出事之后再来上网目击说，我喂养的浪猫它受伤了。而且我觉得就是有些人的主张就是说我很有爱心啊，所以我想要让他有饭吃啊。就是我其实觉得，如果你让他的生活品质很不好的话，
然后你让他有饭吃，但是他很有可能就只会被车撞，或是他有可能会招惹其他动物，被其他动物痛扁。那你其实只是没有意义的延长他的生命，这不是一个有品质的生命。而且你知道吗？因为我的人生是天堂鸟嘛，我是一个天堂鸟，是上辈子是引渡灵魂的人。那引渡灵魂他要面对他的罪的时候，他绝对不会想起这个罪，好吗？他这个也是一个罪，他就这样那么轻浮的看待生命，好像只要给他吃就好，然后结果造成后续的问题他都没事一样。所以你是说没有意识到自己的罪恶本身也是一种罪？本来就是一种罪啊。啊，原来如此，所以无知是一种罪。无知是种罪。哦，那思念是一种病吗？思念是一对不起种很玄的东西。好，我今天学到很宝贵的一课，就是身为一个擅长理性沟通的人，是吵不起来的。我们还是找观众来一起输出，不是找观众，找来宾来一起对观众输出炮火，反而比较容易耶。很跳痛他们很跳痛，他们说穿山甲会主动攻击，我就在想说花的跳穿山甲，你说一只穿山甲单干一堆十几只的那种嘛，十几只流浪狗嘛，不是说还以为那只穿山甲是吕布展示我都不知道哪来找那么厉害的穿山甲。可是穿山甲是濒危动物而且它是原本居住在那里的动物然后那个流浪猫狗是被人家丢在那里，本来不属于那里的动物可是我真的有看过，就是穿山甲受伤被攻击，然后人家骂浪浪，然后就有浪浪说那个狗狗是出于自我防卫，我就在想说哈。可是是他亲门踏户去那个原本野生动物生存的地方啊。对啊，所以我真的不喜欢，我真的不喜欢爱爸爱妈。确实，这点我们应该立场是接近的。然后我看大部分观众好像也想法也是差不多你想想看啊，我是一个天使，我领渡灵魂，我就要领渡这些被撞死的猫猫，然后猫猫可能变成灵魂就会说，他说为什么会死在这，我就说因为他没把你带回家养。对，因为他让你在危险的地方吃饭。因为喂你的人只喂不养，这样吗？对啊，这样吗？Oh my god！ 确实是这样，好残酷然后我们吵架，我们要吵什么？不过前面有一些留言我想要剪一下，就是有人说像乐团成员，虽然有点久以前了，有人说像乐团成员交往后又分手，你对这个有看法是不是？这个我觉得就他没有，我是说那种就是他人的问题啊，就很低，就很犯贱。好，所以你是说，我不确定我 get 到的意思对不对？所以你是说，如果他会因为交往后又分手就解散的话，他可能是一个不专业的音乐人，是这样吗？对啊，就是他没办法公私分明带着情绪，然后也没办法让这件事情好聚好散。他本来就怎么讲？你说他幼稚，可是对，然后就也有一些我可以直接讲吗？就我觉得这种人蛮贱的。所以好，好像可以理解。证明说会起来的还是会起来，证明就是会起来还是会起来。就算那个东西分开，假如说今天真的有一个 B2 把他跟经纪人交往，然后被经纪人搞坏了之后，他后面还是可以起来。但我觉得最过分的事情，我觉得交往是自由，但我觉得说无论他是怎么样，无论哪一边是男色还是女色，我都不希望看到那个在分手之后会有放那个什么造黄谣的事情。那确实很可恶那个不行啊，就是已经分开了，还要伤害对方。那危险的就是说，因为 B2 是属于隐私的嘛，那经纪人分手之后会不会假愿公开中之人？这个太可恶，这个是犯罪了。对啊，我觉得。对。你说可不可以交？但这又跟那个经纪人无关，那是人的对象问题啊。懂你的意思，是个人行为的问题，是这个人太可恶。对，那是这个人的问题，而不是。因为对啊，就是像那个前阵子某个紫色的这我不知道，没有听说，没有听说，反正就是人的问题嘛，对不对 ？OK， 我好像被说服了。所以你的意思是说 ，VTuber 能不能跟经纪人交往这件事情本身没有错，但是如果做了这件事情之后发生一些不好的后果，是那些人有问题，是这样吗？对。阿玲说觉得不可以跟经纪人交往，但是可以让伴侣成为经纪人。我觉得反而不要让伴侣成为经纪人为什么呢？因为伴侣他除非他很了解这个行业啊。你说本来他可能不了解这个行业除非这个伴侣本来就很了解这个行业，他再成为经纪人，不然的话，
让一个不专业本来就不是在这个圈子的店人，硬要成为这个圈子的机器人，反而会比较危险的感觉。因为他本来就没有专业能力嘛。对啊，那如果他今天你今天出了公关危机，他也不能帮你，他还会基于你个人的情理上，就是对的那种感觉，就像是怎么讲，好像可以想象，我觉得很像那个在有一些可能家庭企业里面，就是他那个找人进来的标准不是他有没有专业能力，是他是你亲戚，那这种时候就通常不会有什么好结果。真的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就比如说那个要找一个，我想一下有什么职缺是需要专业能力，比如说那个公司要找一个会计，然后找了一个其实没有会计执照的亲戚来，哦，完蛋了啊！但真的会有人这样做真的啊，很多人啊，然后那个亲戚什么都不会，但是领的薪水又比其他专业的人还要高，那你等公司等倒吧，对啊，富不过三代，越来越烂这样子。对整个那个职场环境应该也是蛮不好的效果，没有错。这种家庭的那个工厂，如果你不够专业的话，你就是会被就是会把人赶走。确实，阿玲说成为经纪人当然要有基本的能力，但是在他还不是你经纪人的时候就已经交往了，然后交往后再继续让他当经纪人，所以可能比如说本来像是 VTuber A 跟 VTuber B， 然后那个他们就是后来交往了之后 ，B 就成为了 A 的经纪人，然后他其实具有专业能力，对这个职业算是够了解，这样子吗？是这个意思哦。那如果是根据米斯的， B 不是很专业，只是出自帮忙，那就是一个月打一个月挨啊。什么啦？哦，不知心的经纪人吗？我觉得不知心，知人知面不知，对不起，毕竟我没有经纪人，所以我也不知道。好巧哦，我也没有经纪人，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找经纪人是怎么样分的。但我觉得说，如果可以的话，就还是要公私分明。你既然当了经纪人，你还是要给大东西嘛。对，这个我有同感。但就是你这样子，就是什么都让人家用，那你真的没资格抱怨啊，确实没资格抱怨啊。本来也是跟 B2B 自己有关 ，B2B 自己有关啊。确实啦。其实我觉得不只是就是因为交往一般是说恋爱关系，但我觉得不只是恋爱关系，就是如果是朋友免费帮你，就即便只是友情，朋友免费帮你，还是要给他一些好的东西，给他说今天出了这个周边，你跟他怎么分之类的，你还是就是一定要给他一个奖励之类的，可能不用很多，但是你不要让对方就一直无偿的那种感觉。对，那对啊，不然的话，就对啊，就那样子啊。是的，马自立主张一起来吵，对，一起来吵。一起来吵吗？我是不找经纪人，不然我们可以找说，我本来想说，不然我们来吵说，到底现在的 MOBA 环境嘴炮到底合不合理？我就会讲说，妈的没实力，嘴炮傻小了，干。我没有玩 MOBA， 所以我没有发言权。对啊，不知心的承担隐形成本更大，后续爆出来就是哇，对，怪老板啊！而且对啊，如果是不知心的话，就是你会完全没有立场要求对方在合约最好的，你最好要有合约。真的，然后大家都帮来帮去的，超可怕的。有听说一个小技巧啦，大家就是参考，就是即便呢，我说即便有人真的是完全出于那个善意，想要无偿的帮助你，最好你也是跟他约定一个可能可以是很小的金额，比如说100块、200块，然后写合约。对，那这样的话，他还是有那个强制力，就是你可以要求说，就是他就是要在那个 deadline 那个时限，就是要做完他该做的事情。对，就是这是一种方式。但如果是完全不知心的话，你完全没有立场要求对方。对，我现在质疑嫌弃经纪人凭什么不用没事？你没当过经纪人，粉丝在质疑嫌弃经纪人凭什么不用没付钱？什么意思？我好像看得懂，又好像看不懂。这个断句我想一下，这个断句我可能有点看不懂。应该反正就是说，粉丝到底在嫌弃粉丝就是在嫌弃经纪人凭什么怎么样，然后 B2B 又没付钱这样子。等一下，我脑袋思考一下，我现在好累哦。是说粉丝凭什么去嫌弃经纪人吗？还是？对啊，如果
如果经纪人没有收钱的话，那就真的是有做什么都是捡到的，就是不要对，都是这样，不要要求他，因为你没资格要求他。真的没资格。哦，真实遇过的会师跟朋友，那不要理他、啊，你就说那么好，带你们自己来带，你们自己看看你曾经怎么样，再来跟我吵这样子。确实啦，就是有很多人，而且说确实，真的 B2B 自己的能力也很重要。没错，就是经纪人再努力，如果 VTuber 没有做他本来该做的事情的话，那也没有用。比如说经纪人给了一些建议，跟他说可以开这种节目，可以开那种节目，然后这个可能会适合你，但他都不做，那也没有用啊。对，的确，有人以为别人的经纪人就是自己的，可以任意要求，这也太瞎了吧？太小啊，这太瞎了。哦，这是当什么？原来是是一种共产主义嘛？是这样子吗？把别人的经纪人当自己的，不行哎，不可以啦。你可以请教，但不能就是你可以有问题去请教，但是不能无条件的就那种，对啊。请教也要有礼貌，然后不能就是毫无道理的要求别人，而且请教的话，有时候也是要给咨询费的。真的哦 ，VTuber 本人没有嫌，但是周遭的人在刁难我，那你叫周遭的人闭嘴，因为他们没资格刁难你。那你就说嘛，你们很厉害，是成绩交出来啊，把东西说看，现在流行什么嘛，说看你认识多少个 B 嘛，说看嘛，都来嘛。这真的是恐怖故事哎，就是不懂哎，就是也不是你的经纪人啊，你也没付人家钱，你怎么要求那么多？就是很多不专业的人都会在那边底下指指点点，有没有？哦，我最近看推特就有看到避难所就有人在指教企业室说，我觉得企业室应该怎样，然后我就想说，你这么好的意见就不要免费发出来了，你就自己开一间嘛，对啊，我觉得听起来很棒，那你应该试试看。就跟那个每次看赛评啊，看比赛都会觉得说什么，都会说什么，底下留言观众都会开始键盘精英，有没有？哦，就是自己也不是选手，但是自己觉得自己很厉害。那你怎么不去比？你怎么不去比？对啊，你就不是那个嘛，你就没有当那个。但我觉得多数人对待，包含经纪人也是，然后对待 VTuber 也是，当然对待企业室的营运都是这样子，就是你其实也不会啊，你就嫌是最容易的，对。对啊，然后指指点点最简单，都不顾啊。都不顾那个啊，说你这个人很红，你可以去找他，然后觉得说你也不看看人家红的点是哪里啊，就不同类型的要怎么一起，你就拿一个打音游的跟打枪战的，说你可以找那个打枪战的联动，然后我就想看我就不会玩枪战。老实说，我觉得有些人的意见真的是没什么价值，对啊，不如不要给。对，很多人真的会错估自己给出来的意见的价值，然后这种时候呢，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说教，然后完全没有意义哦。对啊，而且就是非常的自以为是。的确。对，我个人就是对台语方面比较有在关注，然后我其实一直有发现一个让我很不舒服的现象，就是很多观众都喜欢嫌弃主播的台语不好，即便我听了之后觉得其实那些主播的台语都还蛮好的，我就觉得很靠腰，就是你在聊天室打人家说什么台语要中风了，就其实你也不用会讲台语，你也可以打这句屁话，所以其实你可能也没有比较厉害啦。其实我觉得人家都那么难得会讲母语的就支持一下，不然台语越来越少人讲。我也很想要当一个会讲台语的人，但我台语就很破啊。我看你刚刚就是有一些骂人的部分，其实好像还蛮顺的嘛。也就那一些而已啊。但我真的要讲台语，我是真的不会。那刚好有机会的话，你会不会想要来一些台语相关的联动啊？我跟你讲，如果你是说你要教人台语吗？我是有这个企划没有错，我是有在教。好然后我再带我女儿来嘛，嘿嘿，一起学台语咯。哇，真的假的？直接就是帮女儿上台语课。我女儿有 B 皮，有3个女儿，有2个女儿有。然后我问大女儿说：“你要当 VTuber 吗？”她说不用，她就说不用。好酷哦，好酷哦！哇，那好啊，有机会真的是可以一起来上课哎。然后我们可以看要学什么主题的，我们可以到时候再来约。哇，我们是不是跑题啦？
没关系啦，因为我们好像切题也吵不起来嘛。我完蛋了，我们真的很难吵。对，我们还是找到就是可以一起我输出。们果然是太有气质了。对呀，我们都是会理性沟通，然后不会乱使唤别人的人。太好了，好诶，那我们还有什么可以吵的？我看是没什么可以吵对人的。的命就是贱啊！我们来指正一点，不是我们经纪人的命就是贱，是我们理性学的人的命都蛮贱的。干，我有的时候也在想说，操，才理这个多少钱，我就要坐车坐车程多少分钟的车去上班，我好贱哦！我要这么早爬起来挤一堆人的公车啊！我觉得崩溃。上班真的是对心理健康不好的一个活动。不上班你会发现，除了没有钱，其他都很爽。真的，要不是为了钱，真的没有想上班哎。真的，对，基本上就是为了钱去被虐待，是这样没错。没错，都是被虐待。有些人能对世界做的最大贡献就是保持安静，然后那些人一般都不会保持安静，是这样没有错啊。真的哎。但我觉得就是因为很多人不会讲话，又很爱讲。我觉得有一些人就是因为他也没办法做出其他贡献了，就是他没有任何专业能力，所以他唯一能让自己觉得有用的地方就是提供他的意见。对，虽然他提供的意见其实没有什么价值，但是他会觉得自己有贡献，虽然其实没有，真的没有。对，这就是说教仔的出现的原因。这就是说教仔不该存在。是这样没错然后直。接桃花期了，妈还凭什么说教？对啊，就是蛮多人就是也没有做过 VTuber， 然后就会产生，可能很多时候都是我觉得不只有 VTuber， 感觉很多职业都是没有做过那个职业，就会产生很多不切实际的错觉，特别爱讲，特别爱指挥，特别爱。对，超多啊！像我做过的事情也有很多都遇过，就是之前有在咖啡厅上班，然后就是没有做过咖啡厅的人可能会觉得在咖啡厅上班很轻松，但没有哦，你要背配方。红茶的味道怎么样？这个怎么样之类的，然后就问一大堆。对，然后还会说那个什么。说什么啊？你是不能赶快啊？不是，你就点一个那个步骤超级多，要做个5到10分钟。我是能怎么赶快？我是能叫他那个机器泡快一点吗？我是可以那个豆子随便磨一磨，给你喝那个难喝的豆子水吗？也不行啊，那边吵什么？你说觉得艺人跟经纪人有一腿就也是，那叫做他们思想龌龊好吗？他们是这样没错。对啊，是这样没错。那种人就是动不动就要往那方面去想，有没有？很奇怪。对啊。那这样子，所有艺人都不用出道啊，所有艺人都不用搞那个啊，他们本来就跟经纪人绑死了。女生也可以百合啊，男生也可以毕业了啊，对不对？是这样没错，更多脑出按慢还给对，就是对啊，如果思想够那个的话，不管经纪人跟艺人是什么性别，都可以自己乱凑一通，真拿你们没办法。对啊。对啊，总不能要人家不能有经纪人吧？好耶，毕业了，天哪，我就知道有人就是会吃得很开心。老板跟秘书的关系就不一定啊，就那样子啊，就是那样子啊，就是就是那样子嘛。我觉得他说那个侮辱别人专业，真的就是搞得好像那个秘书除了成为老板的看态度，对不对？他们一定是片看太多。对，就是感觉一定确实会有这种，但是说也不是全部都是嘛。嗯。刚刚说的话，只要办公室里面稍微，然后那个老板稍微管不住自己的，也就是那个了。但不能说所有人都是这样子啊，就是对啊，对，搞得很像那个秘书或是经纪人，很像是人家的附属品但是其实他的那个工作是有他的专业性在的。的确。什么火蛇的经纪人是自己，那不就是水仙？好水不对水仙水仙就是自己跟自己抽 CP， 你有听过这个啊？对，真香不是啊？好，没关系，我还没有进入那个可以理解的，对，一定是我看的不够。其实看得不够，我们可以多多安利一点的意思吗？原来是这个样子。所以你平常喜欢看我其实怎么都会看我是什么都不介意的人，但是我也是什么都就是还好啦，普普通通就是不挑食就对了。
算是吧。啊，什么都吃，只会营养均衡跳画风不跳不跳剧情，跳画风。啊。原来挑好你看，火神要多看一点。他说他平常看太少，要多看一点。没错，就是这个意思。啊，好吧，那大家可以推荐喜欢的水仙作品给我。水仙感觉好像比较常看到是二创比较少看到那个就是故事本身，还是我看的不够。好啦，有的话可以推荐给我，或是可以画我的水仙二创，我也是拿你们没办法。耶，谢谢。好跟另外一个自己。天哪，这是吵架吵不游戏王算吗？我自己想一想，也有那个自己会想一些水仙，但有点我也不知道哎呀，什么意思？你的二创之魂蠢蠢欲动是不是？准备要画？我不会画画。哦，想想就好。我只会写小说，但我连写小说都来，嘿嘿。啊，那没办法，懒的话就好吧，请休息。对，已经都想过了，那就不要强迫自己一定要写。自恋霸总算不算一种水仙？自恋吗？自恋是真的是爱上自己吗？那样的话算吧。自恋霸总算不算一种水仙？如果他会对镜子里面他会跟一说，个人吵，他会跟另一个自己吵架，谁要当？谁要当公，这样子吗谁要当受？怎么听起来还不错啊？听起来好像蛮香的，怎么会这样？不知道，他们会对着彼此说：“男人，你吸引了我的注意。”对，还对镜子说：“男人，你这是在玩火。”不行，这是搞笑剧。对，这太搞笑了，很烦啦。然后会在那个自己感冒的时候，对其他人说：“那个劝你们赶快把我医好，不然我要你们所有人陪葬。”好烦哦，这就只是一个很烦的人，太搞笑了，不行。不行，等一下去挑衣服说：“男人，你穿什么都好看。”好烦，我要把这里的衣服全都包烦了。死了，烦死了。然后可能要问说穿女装的话，还要说你穿这个蛮好看的，对镜子的自己这样讲吗？好想看哦，可是搞笑片感觉很好看诶。好，这个我想看。好好太笑哦好了。希望有人可以创作这种作品。就算打赌输了要穿女装，可是还是会因为自恋说女装很好看。说不定他穿起来真的很好看，那样的话也不错。好，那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好像也是有吵到的感觉啦，虽然比较像是一起在痛骂别人，比如说那个流浪猫狗，对啊，就是在我们果然吵不起来嘛。我们要吵的话，果然是要吵说迟到的人可不可恶？爱迟到的人到底可不可恶？可恶啊，怎么不可恶？但我也是，我不喜欢迟到，可恶。你看又吵不起来了。怎么会这么多同样立场的人呢？不然怎么办？南部粽北部粽，请问你吃北部粽吗？我吃南部粽，我这边怎么粽都吃，但我不要蛋黄。你不吃蛋黄怎么可能？蛋黄那么好吃，为什么不吃蛋黄？可是它很饱足啊。很饱足不好吗？就是因为我会吃到蛋黄就饱足，我剩下就吃不完，所以我不吃蛋黄。啊，可是蛋黄应该是蛋白质吧？因为我们通常就是蛋白质吃够了之后，淀粉不一定要吃那么多，这样对身体比较好，这样不好吗？吃不完的话可以给另一半吃。我吃粽子还管营养。你说的有道理，你说的有道理。好吧，你说的对，感觉就是那个对，都吃素食餐厅了，为什么要追求沙拉呢？为什么？都吃那种，这就像是我都吃那个，居然是因为蛋黄才开始吵吗？对啊，超怪，居然是因为这个吵起来。我跟你讲，我这个人很奇怪哦，我不吃凤梨酥的蛋黄，我不吃粽子的蛋黄，我也不吃荷包蛋，但是呢，我可以接受卤蛋，我也可以接受三明治里的荷包蛋，仅限三明治，超奇怪，我真的超奇怪的，知道吗？我比较常听。我比较常听过的是那个说卤蛋不喜欢卤蛋的蛋黄，因为很干，然后会粉粉的。从来没有听过是只能接受卤蛋的蛋黄，你真的很特别，就你最特别。茶叶蛋也可以吃卤蛋，但是我不能接受单独出现的那种，就是出现在凤梨酥里面的那种蛋黄啊，或是那种粽子的蛋黄，我真的超奇怪的。是因为很饱吗？所以卤蛋的蛋黄不会很饱？
应该怎么讲？我吃它会知道说，哦，这就是有蛋黄，所以我会把它放到最后再吃。可是凤梨酥跟粽子常常是它没有直接写清楚说这里面到底有没有蛋黄，我吃到一半的时候，那一口下去就已经吃一半了，就饱一半了。所以有先讲的话，你就可以接受。没有，我还是不能接受蛋黄出现在它们里面，因为另外挑出来，然后就会散掉。好，有道理，好吧。好吧。你说蛋黄只接受半熟的，所以对你来说是不是半熟其实没差嘛？就是你只能接受卤蛋的，然后卤蛋应该都是全熟的啊，还有茶叶蛋，对，好，知道了。还有炒蛋，但是炒蛋可以我不能接受荷包蛋，我真的不能接受荷包蛋。所以你是不会吃半熟蛋的人。对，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荷包蛋啊，我也会觉得吃起来有一股味道，而且是酱油跟胡椒盐盖不住的那个味道。哦，你不喜欢那个味道？对啊，可是它变成炒蛋我就可以。如果是炒蛋，它一定得加蛋的话，我就会请店家说你帮我把蛋打散。这个我倒是第一次听说，没有遇过有人有这样子的特别。可是它不像是，它是已经跟蛋白打均匀的散掉，它不是只有蛋黄的那种散掉，就不会有那个不喜欢的味道，就对了。我来帮你打消音，叫做米斯对，很敏感。什么东西？不要乱讲，什么东西？什么意思啊？阿玲，什么意思？所以你不吃寿喜烧？我吃寿喜烧啊。啊，你会沾蛋？对，蛋？我跟你讲，我可以沾蛋，我可以沾蛋，我可以为什么用蛋，这很奇怪。为什么它不会有蛋？它不会有蛋黄味吗？可是我还是因为打沾散了蛋我又可以接，我会打蛋，打散就可以了。打散应该就可以。哦，我是真的有加过，但是我真的觉得我超奇怪的这一个点。啊，算了，就是那个吃法是自由的，米丝是自由的。你是不是在嫌弃我？你是不是在心中默默想说，看米斯这个好奇怪哦？也没事啦，反正是你在吃啊，所以其实没关系。我要第一女士来吵架，你怎么可以因为别人不吃什么东西就嫌弃别人呢？我就算这只是蛋黄的问题，我也是一个火锅不加芋头的人呐。那很好啊，我火锅也不加芋头啊，没有问题啊。然后开始那个咖喱拌，咖喱你拌吗？我会拌，我会。不可以耶，怎么可以？他上来的时候就没有拌，就代表他不该被拌啊。反正他终究都要被下进肚子就拌啊，他不拌的话味道怎么会均匀呢？我就是要吃它味道均匀，每一口都有咖喱。那你怎么不丢进果汁机耶？果汁机还是你真的会？我不会。那样很均匀啊，不是要均匀吗？果汁机它就变成一个咖喱汤了。啊，很均匀啊。我不要。你就不要加水啊。我就是要拌它。那你皮蛋豆腐会拌吗？有人问了好问题。我不吃皮蛋豆腐。啊，你不吃皮啊？那个皮蛋有个味道。皮蛋瘦肉粥。这个倒是蛮常听说的，很多人是皮蛋瘦肉粥的皮蛋，不知道为什么就可以。有人说，因为果汁机不好清洗，是这个阻止了你用果汁机拌咖喱哦。他说的很有道理啊。他说的很有道理耶，怎么会这样啊？而且果汁机拌那个打烂咖喱之后，还要把它慢慢的掏出来，很累。果汁机确实很难洗，没有错。哇，对嘛？早知道今天那个吵架的题目都不要选这些有深度，就直接选那个吃东西的话题，就可以吵到那个直接打起来。标题应该要打说，为了证明台湾人很会吵架，所以找来几个 VTuber 吵架。真是的。好，下次改进，下次就是要找这种那个食物话题。开始吵说哪里的名产有没有？好啦，毕竟吃东西这件事情很重要啊，这个比较有感觉。开始吵，那你喜欢香菜吗？我可以，但我没有特别喜欢。我喜欢香菜，好，这个很和平哎。这很和平啦。对。你这话惹怒台湾人，你们的卤肉饭是用瘦肉做的吗？干好生气。不可以耶，谁会用瘦肉做卤肉饭？那叫肉燥饭。对啊，那是肉燥饭，那不是卤肉饭。不一样。超好笑。对啊。对嘛，一句话这样就好了，直接吵起来，没有啦。确实啦，这个炒食物真的是个不错的开战话题呢。下一集就知道了，真的下一集有那个找那个吃东西的立场跟我不同的人，每个都抓上来骂。哎，你知道光是找那个什么推荐美食就可以吵，说你不要去那一间都是卖给外地人的，
那一间都是卖那个游客的，好，这个真的就是那个推荐餐厅话题有没有？当地人会很生气。对。然后就是我下次如果有机会去台南玩的话，我一定要去搭讪路人说，请问这一家在哪里好吃吗？然后等他们带我去吃更好吃的东西。哦，好酷哦！直接就是叫他们推荐他们最喜欢的那一家，好像不错哦。他们好像会跟你，好像会很鄙视你的那一间，然后就带你去吃好吃的。听说啦，这是什么引战小技巧？就是发一篇文说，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没有好吃的圈圈圈，就有一堆人告诉你好吃的圈圈圈。世界上没有好吃的卤肉饭，然后就底下开始留言。不可能，你一定是没吃过这一家这样子。对对对，这一家很好吃啊什么的，然后他那个底下会开始找说，我觉得这一家太油，我觉得这一家太肥，我觉得这一家确实。好吃的南投意面是哪一家？这个应该也会吵起来。对，最好吃的台南牛肉汤是哪一家？这个一定吵起来，这个蛮确定台南人会吵起来的。会的会的，我们很期待，我们就在推上开战，然后我们就找一天各自去那个。好，下次就玩这个，这好像比较好玩。炸的还是真的？啊，肉圆要吃炸的还是真的？我想一下，我觉得当然是炸的啊。我都可以耶，我都喜欢吃。我不要吃素肉圆。素肉圆是不一样的东西。你知道我之前有一次就是去被那个我老公的阿妈带去彰化吃那个肉圆，然后我本来很期待吃肉圆，结果吃下去是素的干。这个会有点失望哎，就是很失望，你知道吗？我又不能不吃，可是就是又没有到都期待吃肉的人，结果是素的。对，这对我们吃荤的人来说，如果你期待咬下去是肉，然后发现是素肉的话，真的会蛮失落的啦。超级失落，只有北斗肉圆是竟然有素的肉圆，我那时候第一次吃到，而且他人还很多，他人还很多啊。那至少要先跟你说啊，你才不会有那个落差感呢。没有，我对他阿妈比较不会讲那个，要去真的请自己洗鼻涕。我同意。我最喜欢吃肉圆，然后那个配那个酱，然后那你喜欢吃鼻涕吗？皮跟肉一起吃，超好吃的。哦，鼻涕跟肉一起吃超好吃，知道了。我说皮跟肉，那不是要吵架吗？有人真的有吵架的感觉。然后开始讲脏话，说你耳朵到底长在哪？哈哈，好啦，没有啦，开玩笑的。不过我确实觉得素肉跟肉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吃起来完全不一样。可是也是有吃过好吃的素肉啊，但那都是比较属于后置的那种什么加工厂在吃的。对。其实我喜欢吃素肉啦，可是我觉得它不能取代肉，因为它吃起来味道差太多了。但我还是喜欢素肉。但是我预期吃到肉的时候，我不会想吃到素肉。对，没错。对。一起都已经准备好说，肉圆，我好喜欢吃霸王啊，怎么是素的？对，然后咬下去一个豆味。它原本是补血，原本是想要补100HP，这一咬下去，不止没有补血，还倒扣50。太伤心了，确实会。好，那我们好像时间也差不多，得开食物台了呢。对，我们下次改进，下次一定要找这种食物，这个才吵得起来，应该要找这个话题来大吵一番。而且我们要先去推上问那种，先收集一下，对，先收集一下台南人觉得好吃的东西。可以，我觉得可能那个真的是应该要做一下这种非常有吵架价值的节目了，该来了。好，我觉得你对这方面好像也蛮能吵得起来的嘛。那我们下次如果真的开这个节目，一定会找你来。不用跟那个 B 鹏鹏吵，我们跟观众就有的吵了。确实，直接变骂倒台，直接说你们吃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对啊。好，聊着就把下一次计划想好了，真棒！真的赚到了。赚。好，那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好了。耶！好，请让我再打个广告，谢谢。请。好，如果明天有去奇幻动漫奇幻季的话，可以来找我。我11点半会有线下见面会，耶！哦，好，希望大家可以去找他。如果有了，如果有在那边的话，如果没有的话也没关系。
我会开台的，嘿嘿嘿嘿嘿嘿嘿。或是如果本来没有要去，但是很有行动力，也可以专程去一趟哦。好，谢谢火神邀请我参加这个，本来应该要大吵特吵的，最后有吵起来啦，虽然是吵别的话题，但也是有吵起来啦，也可以啦。好笑。好，应该是有满足到大家的期待，有吗？应该吧。我不知道。没关系谢谢你们，看到认识火神很开心，希望之后有机会跟火神再联动。好，没问题。如果之后真的有做那个食物吵架的话，就一定要的，那是一定会有的。是台语吗？台语吗？对，那个也是要的。那个台语猜字谜游戏哦，没人猜得懂。哦，对啊，我是有做蛮多有的没有的台语相关的，之前有做一些录影的那个综艺节目啦，但是就是现在开始有要做一些直播的，4月对，还会有一个哦，还会有，到时候大家可以来看。好诶，好诶，好诶，有机会再把你抓来玩。好，都抓的 ，OK。对，直接绑架来参加比赛，对，强迫。不，被绑架了。好，那我们到时候再来约吧，约一个适合绑架的日子。适合绑架吗？对。好啦，那我们就先不耽误你的时间，那就先跟你说拜拜啦。拜拜。拜拜。天哪，今天真的没有什么吵架哎，怎么会这样？只有第一棒好像吵得最凶吗？怎么会这样？好，然后只想摆烂的小狗狗晚安 ，Hello Hello， 嗨小米斯，嗨米斯，对，那个我们因为刚刚吵得比较热烈的时候，没有办法跟每个人打到招呼，对，那现在如果有想要跟我打招呼，但是刚刚没有机会的人，可以出现一下。嗨，陈 Melody， 辛苦了，不会辛苦啊，很好玩，就是跟大家吵嘴，跟大家吵一下架，蛮好玩的。包含跟来宾吵架，以及好像也有骂到观众嘛，对不对？如果你们有开心的话，那就开心；如果不开心，就应该是不能不开心。嗨，火蛇，嗨，阿玲，是这样吗？好，不然接下来对啊，今天都没什么讲台语吼，对，因为要跟大家吵架，所以就没有特意用台语了。对，不过我想一下明天要干嘛？宣传一下隔天的台。明天是很有台语耶。对，明天晚上7点嘛，明天7点要来带大家一起用有点晚的安安。嗨 ，Ernie， 我可以叫你 Ernie 吗 ？Ernie 晚安，欢迎。是的，明天晚上7点要来带大家一起找那个台语双押的韵脚。对，因为那个我有发动一个 Open Verse Challenge 嘛，就是如果有人不知道那是什么的话，就是我写了一首歌的前半段，然后后半段就是邀请大家一起来接着把它创作完。对，那因为我前半段是用台语，所以也许有些人就是后半段也想要用台语把它接力写下去。对，那但是呢，如果觉得要用台语找到押韵的韵脚有困难的话，我们明天就带大家来用那个厝的台语这个线上词典，然后来找到双押或是3押的台语词可以当韵脚来用。那希望对大家那个写 Open Verse Challenge 的创作可以有一点帮助。对，所以明天就是一个来帮大家补习的台就对了。对，好，那如果就是有对台语有兴趣，或者是对米斯你要参加 OVC 吗？真的开始绑架了吗？真的开始强迫所有那个有联动过的 VTuber 都来参加 Open Verse Challenge？ 对，来啊，来玩啊！不是比赛，就真的是大家就是那个写一下自己心里的东西，然后就是分享一下，应该是蛮有趣的，也可以不用有压力。希望大家可以来参加。那是什么？就是我写了一首歌，但是我只写了前半段，然后先休息，好，没问题，先去休息。有机会再来研究就好了，或是明天晚上7点就可以来看。真的好，那我再跟你说。好，那就是这样子，所以不过这个 Open Verse Challenge 不是只有限制 VTuber 的朋友可以参加，所以各位观众如果有兴趣一起来共襄盛举的话，都可以来投稿，都可以来写哦。对，那没关系，明天再开始讲怎么找韵脚之前，再跟大家介绍一次 OVC 好了。对，所以大家明天可以来看，好不好？
那就这样子，那大家明天晚上7点见喽！到时候会带大家一起来用吹台语找韵脚，都可以来吵架吗？哈，之后有开那个食物话题的吵架大会的时候，应该可以让更多人一起来吵吼，感觉会更盛大一点。对，希望不要打起来，对，感觉应该蛮有看头的吧？真的会血流成河吧？到时候应该终于真的可以有那个血流成河的那个刺激感吧？应该可以有吧？好，那就敬请大家再期待这个可能一阵子之后才会开的企划，好不好？好。辛苦了啊，不会辛苦啦，就是跟大家聊聊天，然后吵吵架，蛮开心的。好，那就这样子喽，那我们就明天晚上7点见喽。好，那我们大家明天再见，拜拜。没有要打起来吗？没有，我们君子动口不动手。无咧，迄个凊凊彩彩的起卡动手的，无，咱拢是做有够用的，对不？才不会咧。好，晚安啦，大家晚安。那我们降落去找尼贝尔吧，大家拜拜，拜拜。